阿弥陀佛啊，大家早哈。这一品啊，四求品啊，我们上了三堂课了啦，哈，不晓得你们感想怎么样？那今天我想，我先不讲这个里面的文哈，我想一些观念哈，一些理论哈，先跟大家提醒大家一下哈，因为这一品它，你看有18个座意，有40几种座意的哈，还有它的名相有这么多，名词这么多，名相专有名词这么多，那我是怕说初学的人就被他这个，就是大家印象中认为这个唯识就是一些名相很多哈，可是不晓。他只是这么多名相，只是他要讲他唯识一个道理在里面。我们要抓的时候，是那个道理、那个原理、原则，不要一直想去解释、想去解释、去了解这个名相的东西。他名相是在讲，一直在讲的后面的道理。所以，我今天是想说，先把这个道理的部分哦，先帮大家整理一下，跟大家讲这个道理，那个原理原则哈，你抓到了之后，你回头去看那个名相的时候，你就会不会觉得说，它很繁杂，很多名相，那也学习不管是哪一个法门哈，唯识也好，任何法门的话哈，不要一直去抓那个名相。你这个名相，现在网络那么发达哈，你要多少名相？你关键字一打，要多少有多少。可是你抓那么多，然后呢？你知道有6个根本烦恼，40个根本烦恼，20个烦恼，120个随烦恼，200个烦恼，所有的定义你都弄得清清楚楚。然后呢？然后你就觉得哇，这么繁杂的东西而已。你也不晓得他在讲什么，你要的是后面那个讲，他在讲什么。所以他在这一品里面他先讲很多，就是讲这个三藏十二分教，他告诉你说，这是我们修行的依据，是这个圣严量的部分，这是我们依据我们所依的，然后我们用文思修。依据这个我们来修行。他前半段这个介绍这个东西，它的重要性、它的内容、那个内涵。那慢慢进入到它是那个有48种座意，然后40种细分的话有40几种。他就是把那个因为三藏十二分教里面那么多东西，他把它浓缩。那个都是把它浓缩，把它修行的方法跟一些基本的理论，把它浓缩起来，用这个几种座意，就是他修行的方法理论，那些法门，把它浓缩成这些东西，这东西就是你的所缘的对象，这个东西就是你要如理作意思维的对象，就是你修行的。必须要如理作为思维，你就要思维这些东西，你要做一些东西。他讲这些是简单浓缩最简单的一个报告，是一个修行的一个很简洁的窍门在里面。这是一个简介而已。如果你要里面每一项去讲的话，那可能讲到年底也讲不完。那是简介。那慢慢的就进入到。下面我们要讲的，他就求那真实义啊，真实义他是在讲，慢慢进入这个理的部分，他讲理的部分，他讲这个三藏十二分教，然后讲他修行的法门，你要如理作为的对象是什么，然后他来讲，慢慢进入我上周讲说进入深水区，就是他开始讲他修行的理论原理原则是什么。所谓原理原则是什么？就是烦恼。我们知道烦恼相续生死啊。我们烦恼的很多名相，我们也知道了。可是烦恼从哪里来的？
它怎么来的，我们怎么对治它，用什么对治它。我们不是讲前面讲很多转依吗？那断障转依，我们才能证菩提啊，证二果啊。好、哦，那断障，我们以前讲的是很笼统讲啊，无分别智断障，它怎么断障的啊？哦，啊，为什么有这烦恼啊？为什么我们用什么东西断障？方法是什么？为什么？它的理论基础是什么？为什么这些是可行的？它下面都是在讲这个，这二十个偈颂都是讲这个。那这个里面它讲的不是很，因为它很多分很多地方讲，它下一品也是在讲这个东西，它就进入那个理论那个部分，原与原的那个原与原则的部分。可是它分布它是很不是很系统的，专门在讲这个它。他讲很多方面来讲这个东西，所以我就先在这个论的本文呢，我们进入的本文的时候，我先把这个理论的基础哈、哦，先跟大家讲一下，好、哦，先跟大家讲一下的时候哈、哦，只要这个理论的基础原理原则哈、哦，我们抓到的时候哈、哦，你去看到我们这一品下面的二十个偈颂哈。哦，大概我这个文念一念，你们大家都懂了，因为那个原理最重要的原则哈、哦，我们你弄清楚了，好、哦、弄清楚了就很容易。那你又弄的那个名相相要抓那个原理原则哈、哦，是很不容易，因为你很容易哈、哦，他的名相很多，你很容易就会迷失在里面。所谓迷失，就是你抓不到那焦点，你焦点模糊掉了，或者是因为你这么多里面的名相名词那个解释，你掉到那个解释里面，你的注意力是在那个解释。好、哦，这是一般了、啊、哈、哦。那我开始初学的也是这样子啊，一般就是你的焦点就会放在哪里，名词的解释，你一直去抓那个。因为那个名相对我们都是新的嘛，他是在阿弥陀的名相都很多新的，那我们的焦点都会放在那些名词的解释，你会去找很多名词的解释。好、哦，那你这个焦点失焦的时候，你永远抓不到，但是这些名相后面要告诉你的原理原则是什么？这是我今天想要大家提醒大家一下，再多的名相。你网络再多，你查再多的资料，所有的资料只有一个目的，就是你要得到他想告诉你的原理原则。这个抓到了之后哦，先抓到，我比较喜欢哈、哦，先把这个原理你抓到之后，你回头再去看这些名相的话，你更容易了解。这些名相不只是不会造成你的障碍，它会变成锦上添花，会让你更了解。但是你是我们一般以前念书的步骤是先把这个解释弄清楚哈、哦，你先去弄那个名相的话哈、哦，你会很累，因为太多了，你会很累，累的结果你那个焦点模糊，你就抓不到后面他想告诉你的东西，反而是舍本逐末，你去抓那个名相，大家是很多。对唯识的误解就是认为唯识就是一大堆名相，一大没有他唯识他是讲很多修行的原理原则在那边，其他法门你唯识好，其他其他的般若也好，说的也好，事实上大家讲的殊途同归，讲的一样，可是他没有像唯识他跟你讲原理原则解释这么多。解释这么多，所以在那个解释密经哦，他说，他把那个如来说法分成三期，他唯识的部分他说是最后这一期，他以什么方向来讲？就是他解释最多，他不隐晦。那其他的般若，他讲功义讲的好啊，可是他解释不多，他也解释不多，他讲的空义本来就很抽象。他的解释又很抽象，然后又不多，对我们来讲是就很困难。
那唯一是他去解释很多很多很多，啊，他的缺点是你容易就迷失掉了。你去说，你一直在抓他的解释，不对，你要抓他后面的理论，他的原理原则，很原则。那这个是要为什么他？好、哦，我上次有讲说啊，前面十个品哈、哦，几乎都是在热身而已啊。啊、哦，讲那个是皈依啦，讲什么讲什么讲什么，就热身。后面再进入到理论的部分，哦，他为什么要慢慢讲的，慢慢的讲？如果一开始讲这个理论的话，哈、哦，你会进不去，你抓不到他在讲什么，你会用世俗的去解释他，你进不去，你进不去。我刚开始的时候，我觉得我第一堂课哈、哦，我想说我们是唯识讲唯识嘛。那时候我就想说，什么是唯识这两字，我可能要先解释一下。我想了三四天，我不晓得怎么讲，我讲不出来。就是可以讲，当然很多很多很多理论、很多文字可以抓很多给你们啊，我抓个十篇二十篇给你们讲那个啊，什么叫唯识什么？可是大概你们抓不到那个意思。哦，我这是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心得了哈、哦，就是说你们要有耐心，慢慢一个步骤，慢慢进入那个理论本身水的部分。哦，我以前在念那个唯识的时候哈、哦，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感想，就因为这个冥想很多哈、哦，那时候好不容易弄清楚了哈、哦，那时候我心里就一个很大的感慨。哇，一直讲那么多，为什么不早讲，把它讲清楚就好了嘛？讲那么多，可是后来知道，你不讲那么多，你后面的那个道理，你抓不到它正确的道理，他一定要讲那么多，所以慢慢慢慢，你看他讲前面讲了十品，前十品，然后慢慢道理才第十二品才慢慢在讲道理，然后他下一品才开始讲。下一品开始讲什么？讲唯识啊！下一品在讲唯识啊！下一品他开始诉求品，他分成两个上下品了、啊。下一品他开始讲唯识啊！他为什么不开始讲唯识？讲的很多东西，你认为说你懂了，可是上你抓不到他真正要讲的。他难在这是道理。好、哦、啊，事实上呢，这个道理哈、哦，你说深是很深啊。啊，说不深也不是那么深呐、啊。那我就比较喜欢哈、哦，先用最口语的东西哈、哦，把这个理论讲清楚。如果我讲的时候也是用一大堆名相来讲这个道理的时候哈、哦，那你们会掉到同样的那个，跳到同样的，我刚刚讲的，动摇同样的，你一直在抓那个解释的部分。哦，所以我就先用哦最口语化的哦，先把这个道理先讲一下，然后我引一些文给大家看。哦，那为什么引这些文给大家看？我那引的文我都是用揭露最重要的、最简单的部分，因为我不想模糊焦点。哦，给你们一大堆、一大堆、一大堆文的话，你们会那个焦点会模糊掉了。哦，这是我今天先跟大家讲一下说，我们先就这个文的部分哈、哦，我们先不进入，哦，我们先把这个道理的部分，下面二十品跟下面二十个颂，他大概讲的东西，他的原理原则哈、哦，先把那个原理跟大家哈、哦、讲一下，然后我们再进入这个文哈、哦，你就会觉得哎，很简单哦，很容易就上手了，哦。那我们想哦，唯识哦，他讲很多烦恼，讲很多花很多力气在讲这些烦恼，哦，他的理论了、哦、哈，我们讲的理论，我们先要知道说，他烦恼哪里来的？烦恼是从哪里来的？为什么他有烦恼？哦，那简单的说，只有两个字，叫二取。是他们一直在讲这个所谓二取，我们以前呢不是我讲无二的时候，
有很多二举，无二者没有能取所取啊，无二举者没有能取所取啦、啊。好、哦，无二我们讲的，我可能讲五六个它的意思啊，其中无二取就是无二一个部分啦、啊。那无二相这法相啦、啊，这佛的法相啦、啊，哦，无二为相啊。当然，无二不只是无二取而已啊。那现在我们现在的重点在于无二取，就烦恼从哪里来？我们要知道烦恼从哪里来的。烦恼是因为呢，你真假不分呢、啊，只取把假的当真的，真的当假的。好、哦，假的就是这些相啊，相有的是存在，有的不存在，有的是真，有的是假，有的是虚有。这个他就是在讲，这些讲这么多就是在讲这些。因为你把假的当真的时候、哦、你有人我执法我执的时候，你有人我执的时候，你的我见所有的见什么见都来了、哦、然后你有法我执的时候，你把这个假的当真的时候，你爱取有就来了，你想拥有它，你怕失去它、哦、因为你认为那是真实嘛。那什么是真实，什么是假的，哦，就是烦恼，我们把它弄假成真了哈、哦，然后把真的丢掉，真的是真如的部分，把它丢掉，这是我们烦恼来啊。所以烦恼从哪里来？二取来的。什么是二取？怎么有二取？哦，那二取怎么产生烦恼的？就是它的理论都是在讲这个。那知道了，那你知道说有二取了哈、哦，那我们讲烦恼相续生死啊。那我们怎么样对治这个烦恼？我们怎么样从染到净？而、啊、这也是很简单的理论，最重要的理论的焦点还是很简单，叫离二取，就是这么简单而已。他所有的理论都就是这五个字，就是六个字，他所有都是在讲这些东西。但是这些东西如果不解释很清楚的话，我们也搞清楚，搞不清楚为什么没有二取。为什么离二取可以断障？哦，所以是这个理论，你把它弄清楚了之后，哦，你就会你，我们在这个底下这个两下面的几品了，你就会觉得很容易就知道他在讲什么，因为他的重点就是在讲这个二取是一切烦恼的来源，哦，然后离二取就是你解决的问题。那我就用我想说哈、哦，我稍微归纳一下哈、哦，我今天就用三个方面来讲这个东西哈、哦。先讲说二取的部分哈、哦，它下面的这个二十个计算跟下面的那一品哈、哦，它是用三字性，很多是用三字性来讲。哦，用三字性来讲，那用三字性哈、哦，你不配合那种见相二分，我们以前讲过的哈、哦，我记得我没有多久以刚开始没有多久以前了哈、哦，讲的这个见相二分，哈、哦，你的觉知是你圆的是。阿赖耶识里面的相分、哦、你圆的不是外面的色法、哦、这一点、哦、我很简单再帮大家复习一下，因为可能有些新来的、哦、我帮他复习一下。你三字性一定要搭配这个你才知道，否则三字性它没有很多，三字性这种最基本的原理它是从了解深密经来的。那解深密经它是理论上它是比较很深的，啊，一些基础它就没有解释很多，所以搭配这个，我用这两个，哦，用这两个来解释二取，哦，然后第三个再用这个假安利来讲这个二取，假安利用那个修行唯识五位修行那个加行位哈，加行位看起来好像就是讲修行的那个东西哈。哦，他讲那个定是个定的修行，可是他里面的讲的通通是二取。我是觉得这是个很好的例子，他这个实力了，他怎么样来观二取，能够入定？他那个定是用
你对二取得到什么程度？你离二取到什么程度？来拿他来安利他那个定的那个风味差别。哦，他还是讲成二取，可是我觉得他就是偏在执行面的二取。这个大家整个讲起来的话，你们就会很清楚。哦，啊，对已经有接触过哦，休息过韦氏的人，那我也是总整理让你能够更能够会通一下。好，哦，那我们现在就先讲一下哈，哦，烦恼从哪里来的？从二取来的，然后我们再讲离二取，就是用那个加行为那个来作为例子哈。哦，从假安利来离二取，哦，观假安利来离二取，哦，我们先讲三自性跟哈，哦，见相二分，就是事所缘为事所现这个方面来讲，哦，为什么二取没有二取，哦，为什么烦恼从那边来的，哦，我就用三个这方面来讲二取无二取跟离二取，所以讲了半天就是二取，它理论的就是绕的这个主题是在这里，哦，那我们先讲一下哈，哦，我们就先稍微大概复习一下了哈，哦，这个三自性的部分，三自性跟那个八识里面的互相作用，那个原力作用，见相二分的原力作用，哦，让我们会截肢的部分。哦，为什么我们把假当真的这个部分，哦，先这个以前也有讲过了，哦，为什么我以前就一直跟讲好几次，哦，只是简单讲是以前，哦，简单讲这些东西就是后面要来讲这个，那以前我都讲了两三次的，现在来讲你们一听就会懂，如果今天第一次讲的话，哦，这个论上是现在才讲这些三自性这些东西，如果现在在讲的话，哈，我要解释清楚，哈，真的是不容易。那我们今天以前都有讲过了，哈，今天复习一下，然后你把它统合一下，哈，把三自性跟以前我们是分开讲，三自性跟见相二分原理作用产生这个以假为真的这个部分，哈，我们搭配来讲，先我们用复习的方式，很简单的，哈。就不再很繁杂的讲，我就简单的讲他的结论，哦，帮大家复习一下，哦，因为经过那段时间了，哦，一段时间了几个月了，哦，可能大家有一点，哦，对初学者可能也忘记了，哦，那我先讲，哦，先讲三自性，哦，而三自性，哦，事实上的重点，哦，它的重点在于依他喜相跟遍计所持相，这是我们要搞清楚的，因为圆成实，哈，圆成实是真如，哈，这是我们只是能信解言语上大概了解了，我们能着力的地方不多。它后面的原理，哈，圆成实的原理，哈，我们凡夫一生位是很难去琢磨的啦，哦，因为我们没有那个限量那个正量了，哦，所以它的重点在于依他起相跟。遍计所持相，那我们先从那个依他起相，因为它是所有一切因缘法所一切起源在这边，遍计所持相也是因他而起的，哦，从他那边取那个相的，所以我们先讲这个依他起相，哦，啊，依他起相它是因缘法，哦，它的定义很简单，我就不再用那个文什么，我就大概帮大家复习一下，它很简单的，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它是它的定义，就依他起相，哦，那依他起相在因缘所生法，就是你以前过去所熏习的东西的种子，它不会无中生有，它的因缘成熟了，它的起现这个现行就是这么简单啊，发生那个相，所以它是无自性的，所以无自性它没有自持出性，它是因缘和合而生的，哦，不是有人在那边造作的，它因缘和合
是无缘而生，他因缘和合而来起的，他依他起相。好，那依他起相，我们如果搭配这个那个唯识的见相而分来讲的话了哈，依他起相，依他起相，那到底有还是没有？我们都活在相里面，我们有为有漏的世界里面，我们活在相里面，我们看的都依他起相。好，那以见相二分来讲的话，的依他起相，对内是说我们的根深五目五蕴深，那也是我们以前过去心许的名言种子啦，哈，啊，那业种子啦，哈，有这个种子，它产生它的现行，产生我们的根深。那外面的气世间也是依他起相，外面的气世间不是也是由事而取的。但是那个事是大家共变的，就是我们那个你能够受用什么样的世界，你以前所熏习的种子，你的福报，你又受用什么世界，你的第八世，你八世会跟所有的众生能够受用同样一个世界的共变，这个世界的共变来说，它的设法外境是大家是第八世共变来的，它是共变的部分，所以它是什么？它依他起相，它也是因缘法，它也不是无中生有的，但是它重点是它共变来的。哦，所以说这个山河大地的存在的话，哦，不会因为我们走了，哦，啊，那阳明山路缺一角，没有，那是会活在这个所有这个空间，所有一切众生共变而来的。哦，那第八世它是能够持那个种子，能够受用种子起现行的那个功能差别，它一个重点就是你能受用什么，你有什么种子，我们能受用这个气世间这个台湾，哦，所以你会来到这边，你共变了这个东西，你也受用这个那个天人的宫殿啊，种种一切它是定果色，它还是色法，它是定果色来的，他所谓的天人的第八世共变那个东西，可是我们没有参与的共变，因为我们不能受用这个东西，所以没有就圆不到那个东西。哦，那地狱里面那些刀山剑术油锅啊，哪里来的？就是你要受用的，你会受用的。你的因缘果报，你以前熏的种子，你会受用这些东西的，所有的众生共变那些东西来了。那是什么？依他起相。哦，那这个相都是变来变去的啊，哦，我们受用这个，我们就变这个东西，是离不开这个事来的。哦，天人的宫殿也是共变来的，地狱里面的刑具里面种种东西也是共变来的，都是依他起相来的。好，哦，那不同的我们不同的友情共变不同事的那个东西，所以它无自性的，它是虚妄性的，如果实在性的它变得它就是固定，就是那个东西，它千变万化，因为你的事那个友情众生的事来决定了，它是千变万化的，它是虚妄的，它不实在的。可是对于会受用的那些众生来讲，啊，存不存在？存在的。不存在我们不会觉受那个东西。好，哦，就是跟大家讲一下，这是依他起相，它有没有？有。存不存在？存在。哦，但是它是虚妄性的，它没有自性，它没有实性，它时时变化，因为众生的事起的变化，它起的变化，外面的色的境界，哦，所以就不能都误会它，说它不存在的，可是它是虚妄的，哦，它不是实性的，哦，所以这个相是这个是虚妄性，但是它存在的，哦，这是我们所有的有为法，哦，通通所有的有为法、哦，通通是依他起相因缘所生法，哦，
好，这是第一点，跟大家复习一下了哈。那是这是唯识来讲呢，都是生变的部分，种子起现行，产生这个境界，好，就是依他起相，好。那来再来讲，遍计所思相之前，先讲说缘变的部分。就是我们的六，我们的八个事哈，也是种子起现行啊。有每一个事不同的种子，它起现行了、啊，好、哦，啊，种子起现行的时候，那个事起来的时候，事起来的时候，它的缘变，它说是事的本体，它的自证分，就会变出见相而分。好、哦，能见能取跟所见所取，好、哦，这个部分呢，叫做缘变，好、哦。有了这个缘变，才有缘律的作用。是不是是是的是的定义，它就是了别的功能，有了别的功能。啊，自证分变出来这种功能，就是见相二分的功能。好，就是有缘律的作用，它有了别的作用，可以去缘，去取。好，缘律的作用，缘就是你可以去取哪一个东西，哪个相嘛。好，就见分嘛。好。所取的相，那个律的就是你有了别的作用，好、哦，就是能所的作用，能取所取这个作用，好、哦，先讲这个，好、哦，就是先有生变，然后有缘变了、啊，好、哦，啊，这个见相二分就是我们的能取所取了，好、哦，再来再复习一下是，当这个缘律作用起来的时候，当那个事起来的时候。哦，那事是怎么起来的？事是因为，哦，眼色为缘生于眼事，是外面的色法，跟你的根，你的根身，好、哦，这是他的所缘，这是他所缘的对象，也是他让他事起来的缘，这、就是他的所缘缘嘛，哦，因为有色法，有根身，你的事才会起来。哦，这是相应带的。它事起来的时候，事起来的时候，它的原力作用就起来了。它的见分就会去抓去圆东西来做分别。它圆的是什么东西？我们刚刚讲依他起相是外面气世间呐、啊，哈、哦，好、哦、我们的根身呐、啊，哈、哦，所有法有为法里面一切的相哈、哦。那它抓的是。这个原理作用起来的时候，每一个事里面的见分，它抓的是什么？抓的是第八意识阿赖耶识的相分，不是外面的色法。什么叫做相分？你在论里面看到的哈，只要是色法，它就叫做本质。所以它原的是什么？相分是什么叫相分？就是影像。不是实在的东西，它是影像。那原力作用，它是前面七个事都去抓第八事，哦，第七事就去抓第八事的见分。好，把认为呢，就是有一个人我，真实的我在那边，因为他变东变西，他认为他就是说我在那边做主嘛，他变来变去嘛，所以他变来变去，总是种子起现行，不是第八意识有一个意识在那边变来变去。决定他要变什么，他还是种子决定，不是他决定的，是他有那个作用。哦、那前六个事的见分呢、啊？它原理作用的，它能取的地方，它抓是第八阿赖耶识里面的相分，它的影像。啊，第八阿赖耶识的相分哪里来的？就是第八意识的见分，能取的见分，它抓。他跟众生所有一切能够受用这个气世间的众生所共变的这个色法，他的见分去圆这个色法，然后变成他的相分。他的相分从这里来的，第八意识的见分去圆这个外面那个色法，然后有一个类似这个本质这个色法的影像，变成第八意识，就是阿赖耶识里面的相分。那前六个事，我们的觉知啊，眼耳鼻舌身这六个事，它能取的见分，能够圆取的见分，它抓就是第八意识的相分的影像。
所以我们的觉知啊，我们觉知我们的觉受是抓那个影像，不是抓那个色法。哦，这是跟大家再复习一下哈、哦。所以为什么他虚妄的？好、哦，为什么能取所取都是虚妄的？因为那个相，第一点，外面的色法的相也是不离事，是事共变来的。当然，它有共中不共，自己可以受那部分、哦、然后你所缘的对象也是影像，是那个虚妄相的影像而已。所以是虚妄加虚妄、哦。然后你觉知，你能觉知那个见分哦，也是事来的，事也是种子显现行来的，还没有自主之性啊。它也是因缘法来的，它的功能，它的原理的功能也是不离开事，也是从事来的、哦、能抓的也是事来的，你抓的也是事来的啊，但是你抓的还只是一个影像而已、哦、然后我们就讲到这遍计所执相、哦、那遍计所执相就是你的遍计，你的具多分别，你事里面的那个见分能取的地方，你抓到这个虚妄的那个影像，依他起相上的虚妄的影像，第八识里面的相分，然后你把它当成实有实法实人，有一个我是真实的，有一个这些法都是真实的，叫做遍计所执相、哦、依他起相是虚妄的相，它存在的、哦、可是遍计所执相它不存在的、哦、这个举个例子就是那个我们讲水中月、啊、那个影像，那个是遍计所、那个是依他起相，那遍计所实相是你认为水里面有一个真实的月亮，有没有真实？也没有啊，所以遍计所执相是不存在的，你认为是实有，它是它没有，它不是实有的、哦、所以说它问题是，所有的问题是为什么说烦恼从二取来的，因为二取才有这些影像抓取啊，这个影像的问题。那遍计所执相，你把本来就是虚妄的东西，你把它认识真的，好、哦，变成什么？有人我执、法我执。当你认为这些都是真的时候，你就我见就起来了，你就会想抓取这些东西。你认为所有东西都是真的。哦、你就有动机，你就爱取有的，贪爱了，贪嗔痴的，从这边就起来了，你的烦恼杂染就从这边就一直起来了，所以二取它就是一切所谓的烦恼的来由，因为你认假成真了、啊哦、所以是我们简单的讲、哦、这是我们简单的讲的重点了、啊、当然以它的定义它不只是这些了、哦、我们为了要讲说这它背后的我们修行的背后的理论，所以我就讲它重点的部分、哦、你如果你去抓那个遍计所执的那个定义、哦、那是很多了、哦、但是重点是遍计所执相、哦、为什么要讲这个？我就重点在讲说那哪里是真还是假的，你后面才会知道说啊，原来你要离开的是什么东西，你不执取的是什么东西、哦、这个是关系到说你以后我们能够断障、哦、这是遍计所执相、哦、这是遍计所执相、哦、我们讲依他起相遍计所执相、哦、然后讲真如、哦、三个自性嘛、哦啊、真如就很简单啦、哦、就是缘成实啦，就是真如啦，缘成实真如、哦、那缘成实就是二空所显啦，就是二空是什么？就是能取空所取空，没有人我执、哦、这个就是就可以进入到圆成实，所以它还是
依他取向讲的还是什么？能取所取。边际所实相讲的是什么？能取所取。缘成实讲的是什么？能取所取。有的话，他的虚妄相是边际所实，还是能所取、能取所取来的？边际所执相也是能取所取来造成的，我们烦恼的来由。那缘成实呢，也是因为没有二取，所以他得到缘成实，他进入缘成实，他显现缘成实，显现他的真主。所以三个自性都是跟什么有关系？二取。哦，所以他所有的理论的重点就是二取，无二取。好，我们刚刚讲到这里，三自性都讲解释二取，然后解释没有二取。好，然后在修行上是怎么讲什么离二取？他理论的重点就是这几个字而已。好，那我们现在就哈、哦，大概就把这个重点哈、哦，就帮大家复习一下。好、哦，虽然我是用最白话跟大家讲这东西了哈、哦，那这个东西虽然是它很重要的部分，可是它文艺很多很多，面向很多很多。那很多人他唯识学了很久，他还不抓不到这个重点，叫做二取。好、哦，这是重点，你抓到了，下面的事就好办了。好、哦，你要抓到这个，我把这个重点跟他讲一下。好、哦，然后再来呢。哦、我们刚刚讲到这个是个，然后这个烦恼，这个所有的烦恼也是从二取来的啦。好、哦，然后再讲，那我们要有染到净，好、哦，我们要有染到净的话，哈、哦，就是离二取。好、哦，那离二取的话，哈、哦，离二取，它的重点在不执取那个虚妄相。好、哦，离二取是离开对那个虚妄相的执取。哦、就好像那个唯识的、哦、就好像那个唯识不是那个般若里面讲的空啊空义啊、哦哦、空一切法不是把那个净空掉、哦、不是把那个净空掉叫做空一切法，我们离二取、哦、不是把二取空掉，也不是把那个不实在的净空掉，也不是把依他起相空掉，好、哦，我们没有办法这个他的依他起因缘所生把所有的相空掉，没有，我们没有办法。所以离二取他是讲什么，他重点在不执取那些虚妄相，不执取边际所实相，不存在的相，不执取虚妄的相。好、哦、这个叫做离二取。好、哦，因为那些不虚妄，那个虚妄相都是从二取，那二取本身就是虚妄，还没有自性的，它所产生的那个相，只是我们它存在，但是我们不能自取它了。哦，所以我们学佛法就不是很多人都讲，哎呀，佛法学佛法就是不执着啦，不执取啦，好、哦，是这样讲没有错啦，可理由是什么？这个理由哈，为什么是这样子？那个原理你如果懂了之后，你才有办法运用。如果你只是懂说，哎呀，凡事就不要执着了，你能用吗？嗯，不能用，因为你不晓得为什么不要执着。那这个它的原理跟你讲说，这是希望的东西，好，能取所取，能缘所缘，通通是希望的东西。你把它当真的。你执着他了，那一切的烦恼、忧愁、忧悲愁、苦恼，因为你有爱取有，你认为真就爱取有了，就会来了。哦，哦，这是离二取，就是我们的方法，就是离二取。哦，啊，离二取里面，它是在两个地方。哦，离二取的开始就是从那个加行位里面开始。离二取开始，所以修行是从加减位开始。我们这个是两位，我们没办法，我们没办法，事实上我们只能够了解而已啊。真正的执行的时候啊，是从加减位，它是修行的起点。
那修行的起点哈，它也是，因为它可以离二取，它可以观离二取，它也是转凡入圣的起点。因为你有二取，我们有二取就是凡夫一生，你没有二取，你能够离二取，你也入圣流，哦。所以加行位离二取，就是转凡入圣的起点，可重不重要？非常重要。所以那个唯识的五个修行位哦，我认为非常重要。它理论跟实修的方法通在里面，所以我就花一点时间讲那个加行位，因为它修行的起点转凡入圣，第一个关键位置就是在哪里。第二个关键位置在哪里？那见到位，见到位里面它断障，我们刚刚讲说离二取开始嘛，反正还没有办法断障啊，哦，到了见到位的时候，它还是用离二取来断障，还是断障。所以第一个关键位置是加行位，是转凡入圣的起点。好，哦，你要上十地菩萨正信离生，能够脱离生死，能够到见到位出地菩萨，那从哪里？也是从见到位，也是从离二取在这边来的，所以都是在二取，哦，一个是登地的起点，啊，一个是哦转凡入圣的起点，两个都在讲什么？离二取，啊，两个这两个以上哦。到实地菩萨他就不讲这什么离二取了，他就不用再讲这个东西的，哦，啊，这两个位置离我们最近，他里面讲的不只是修，不只是那个位阶的里面的定义而已，事实上他讲的里面都是他的理论跟方法都在里面，哦，所以我们看实地菩萨啦，看那个这个初地菩萨啦，看那个加行位啦，哦，我们是看他理论，我们待会再讲一下哈。那我们刚刚我先口头上就是先讲一下这个，然后我们简单的看一下哈。我抓那个最简单的部分的理，他这个文字上的东西，理上的东西，好。因为我白话来讲的话哈，只是能讲很简单的东西，那还是一切要依这个圣教量是文上的东西来说，好。所以文还是给你们看一下，除了是说啊，这个不是我自己想的哈，这真的是这样子的哈。第二个方面是因为这个文义上面哈，会它的内含义会比我讲的更多，我只是白话来讲啊。如果这个白话来讲有两层的意思哈，一个你容易听得懂他想讲什么，好。第二点就是说，你通听得懂的这话，你就很容易进到他的文义里面。好，如果我不讲的话，这些文的话，你他那个亲近性不一样了，温度不一样，所以还是要先讲一下。然后文的，我们用最简单的哈，我就抓那个重点，我们抓一大堆文给你们讲。我们刚刚讲了一些重点哈，一些重点就几个文哈，几个来处哦，跟你讲一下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很快的把它复习一下哈，《成为说论》的第八卷哈，他还讲我们讲的原力作用哈，自证门所变的了哈，为见相二分，见相二分叫做能取所取，哦，这是给一个比较初学人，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结论就好了，哦，如是二分，见相二分跟能取所取，情有理无，就忘情虚妄分别。你会认为它是有的，理上是没有的，哦，啊，这个叫什么呢？见相二分，能取所取，此相见相能取所取所产生那个相，哦，它这相从哪里来的？从依他起相上的取的相，认为它是真的，此相说为遍计所执，哦，遍计所执相就是这样，哦，它见相二分取虚妄的法，认为是真实的法，哦，是能取所取的，就简单的这样讲，哦，那遍计所实相，哦，数计他者，我用一个最简单的说明，哦，他若性若相，
无少是有，就是性上来讲，体性上来讲，他没有自性，没有自指出性，哦，他性上是没有的，没有自性，哦，相也是没有的，哦，相也是没有的，那个实我实法，那个相也是没有的，但是依他起相的相存不存在？存在哦，哦，这我们有为有为法有漏世间里面所有的因缘所生的相是存在的，设法是存在的，只是它是虚妄的，它也没有自性，遍计所知相它是不存在的，哦，那个实我实法它不存在的，哦，然后他第一卷陈慧孙第一卷他就跟你讲哦，相见即于自生分而起，就是见相微分从哪里呢？是每一个事的本体的自证分变化出来的，好的见相而分是自证分来的，所以见相二分能取所取，它也是不离开事，也是事所变的，跟外面的事法也是一样，事所变的，哦，我们语言的东西也是事所变的，哦，那个相分也是，哦，然后一思二分施舍我法，哦，这里是在讲假安立。假安立我们在这个名义事性差别在这个加行为的时候我再详细的再跟大家讲一下，哦，就是施舍我法，什么叫施舍？都是假的安立啊，这个名相上都是假的，也不存在的，不只是说他见相二分能取所取遍计所施相不存在，他我们这些名词所代表的东西也不存在，它是假的施舍，哦，都是在讲这个，哦，这个假施舍的部分，哦，用假施舍的部分来说没有二取，哦，这个我们在加行位的时候跟我们再详细再讲一下，这简单的就是我刚刚讲的东西，这个文上给大家看一下，哦，然后刚刚讲说所有的烦恼的来由是哪里？二取嘛，哦，我简单的讲，哦，看演这个文，哦，这成唯识论卷第九，哦，他文很多了，我把重点给你们就好了，哦哦，不要这个烦你们了，哦，我很怕模糊你们焦点，那个文很多，哦，有人可能很喜欢了，但是我知道他一定会模糊你们的焦点，因为一直抓他给解释，哦，烦恼障者他烦恼哪里了？烦恼障我们不是二障吗，哦，转运的时候就要断二障吗，哦，才能转一吗，哦，烦恼障哪里来的？为执变遍计所执为实我，就是你因为有个人我，有一个人我执来那边的，所有的烦恼是从那边来的，你的我见，你的什么见什么见，一个我后面就通通什么都有了，你认为是实有的我执，什么都有了，那这个烦恼障是障什么？障涅槃。什么叫障涅槃？因为烦恼相续生死啊，你就永远在生死的轮回转轮转了，你没有办法处理生死啊，涅槃是处理生死啊，你有任何烦恼你就不能证涅槃了，哦，所以说它哪里来的？烦恼来的，二取来的，能取所取来的，哦，知为实我实法，所就是知为实我啦，啊，所知障第二个障，所知障是知什么？知取什么？遍计所知，那个相是实法，是真的，你所缘的那只是一个影像，那只是一个虚妄相，你认为是真的，哦，有所知障就障菩提，你都没有智慧了，你没有办法证的那个有漏慧了，哦，啊，这两个不证，那我们就用在生死轮回里面了，哦，所以这两个给你们看说二障烦恼障所知障，所有的烦恼所有的障碍从二取来的，哦，从二取来的，哦，所以他的结论，哦，他跟你讲，我讲结论就好，二取啊，能取所取啊，哦，二取随眠是世间本，只要你有二取，你所熏习的随眠是种子啊，哦，你有这个种子，你有二取的种子，你熏习的这些种子，你一切你一定在世间，你跑不掉，你离不开，这是生死轮回，你已经在世间，哦，那世间分好几类了，你要有情众生分几类了，哦，
不是一定只是人哦，它是在世间的，你要二取哈、哦，所以一切烦恼、一切障碍从二取来的，啊、哦，那你有没有二取？没有二取，哈、哦，都是相，都是事，不离开事，啊、哦，然后数记哈、哦、也是给你抓这个是讲重点就好了，哈、哦，有所执故，其有漏法，知你执取有这个二取。一切有漏法，通通从这二取来的，通通从不是从那个相来的哦，不是因为有虚妄相，所以有漏法。从什么所执那个相，就是你执取那个相来的，就是能取加上所取，你执取那个虚妄相，不是有的相。所有的有漏法是从这里来的，好、哦，这是讲，我只讲把这个重点跟大家讲一下了，哈、哦。然后我们讲那个断障啊、转依啊，哈、哦，有漏法断所执名舍，就是那只讲，这是这一段在讲什么？讲我们转依的时候，转得又转舍这个两个障啊，哈、哦。所以他讲的舍，哦，名舍。哦、有漏法断所执，怎么样断有漏法？就是你要断所执，你不执取它，不是去去除空掉所有的有漏法，不是，说是你不执这个东西，它断是你不执取这个东西，好、哦，这、就是离二取。哦，这是就是你要断障解脱的话，就是要离二取。哦，烦恼从哪里来？从二取来的。有没有？因为为什么会有烦恼？因为认为二取，你认为二取是有的，你认为相是有的，事实有的，所以一切烦恼就来了。它是根本的根源在那里嘛？那你要离这个障的话，你要断那个障，你就是离开那个所执的地方，你不执取所有的相。那个相存不存在？除了遍计所思相，那个相是存在的。哦，那很多人都误会了哈。哦，唯是无境，他认为没有外境，不是哈、哦？外境都不存在哈、哦，不是哈、哦？那个依他起相，那个设法还是存在，只是他是虚妄，他没有自性，他虚妄，他是存在啊。哦，因为。不存在的东西没有什么真假了，你那个存在你才会讲说是真是假嘛，啊，这不存在你还讲的什么真假嘛？哦，我们讲真假，是因为它有虚妄相在这边。我说我们看那个墙壁还是墙壁啊，你不能说墙壁不存在啊。可是离开事，它的存在因为事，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啊，是共变的，很多的事啊，会受用来到墙的所有的事共变的、啊。哦、你会觉受来自一道墙，那是因为你觉受的地方也是同样的来源，是那个事变出来了，自证分变出来了。哦哦、这样讲、哦、然后我们再讲说这个没有能取所取的这个解深密经，它是怎么这个理上它怎么讲的、哦、就是这个文，就是我刚刚用白话都已经讲过了，但是文再给你看一下。因为白话讲的比较简单，实际上真正的含义会比我口头上讲的东西会比较会更深入一点，你们自己去体会哦。这个分别与缺品啊，它分别与品是它在后这很后面才讲这个哦，在第六品了、啊、哦。善男子，此中无有杀法能见杀法，这是很有名的，就是没有能取所取，能取跟所取。没有杀法能够见杀法，没有能取所取、哦、他讲的为什么是这样子、哦、然即此心如是生时，即有无是影像现、哦、这是我们刚刚讲的、哦、这外面的气世间呢，是因为事的变化而来的、哦、事的种子起现前来的、哦、然后第八世的见分取得这外面的这个设法的本质，呈现在第八世
阿赖耶识里面呈现了一个影像作为他的相分。好，它只是影像而已。那我们前六识，我们的觉知，我们所取的是第八识里面的相分。所以常常我们在论里面讲到是外境的现象，是相似，相似不是外境，相似外境的设法本质的那个影像，在阿赖耶识的相分，哦，它会呈现这个影像出来的。因为阿赖耶识见闻就可以，阿赖耶识见闻可以缘起世间出根生种子，哦，然后烦恼从哪里来的，哦，就是讲这两句话，上面这两句话是讲没有能取所取的，啊，下面这句话是讲烦恼从哪里来的，哦，诸愚夫，就是我们凡夫一生的所谓愚夫啊，就是没有智慧了，哦，有颠倒觉，哦，什么叫颠倒觉？下面就在讲颠倒觉，与诸影像，对于这些相分，这些影像，不能如实知为是事，都是所变的，不知不能如实的知道，这些都是事所变来的，都是虚妄啊，都只是影像而已啊，你都是真的，哦。啊，这个设法本质也是影像来的啦，哦，做颠倒解，所以叫做颠倒相。颠倒解是把假的当真的，把不存在的当作存在的，哦，这是他的讲是事所诸事所缘，诸事都是前七个事转世了哈，为事所现，通通是事变出来的，通通不离事，哦，所以为事，我们讲为事。叫为事，不离事，万法不离事，通通是跟你离事就没有这个东西，通通是事出来的，你的觉受也是事出来的，所以他没有能说。然后你认为是有的话，你的烦恼就从这里开始了。哦，这是解释密经，他我抓里面最重要的地方的理论，他讲理的部分哦，给大家看一下，哦。的解释密经的理论，事实上解释密经啊，它很多呢，一切师地论啊，还有那个成为是论啊，很多理论都是从那里面拿出来的。哦，它是解释密经是，我是看了解释密经，我豁然开朗了哈，哦，因为他讲理的部分讲的基本的理都是从那边出来了，很多都从那边出来了，哦，然后他在讲哈。哦，就是这我现在在抓这两个，哦，就是你要处理烦恼的话，哦啊，那我们怎么做？我们就啊有虚妄的不没有能去索取了，哦，那我们怎么做呢？都是相啊，哦，那我们要怎么做呢？哦，我们希望能够得到证到圆成实嘛，圆成实怎么证呢？哦，我们从染到净要怎么做呢？哦，这也是解心密经一切法相品上，哦哦，依他起相，依他起向上，哦，这因缘所生法所产生的一些相，哦，遍计所执相，对于遍计所执相无执，这你不执取它，重点是你不执取它，不管是什么相，依他起向，遍计所执相，你不执取它，尤其是遍计所执相，这最严重，因为人我执、法我执，你不执取它，哦，以为缘故，你不执取。遍计所实相，不把它当是死的、实在的有人我法我，哦，缘成实相而可了之，缘成实相就从这里来的，哦，就是在依他起相上没有遍计所实相的执取，哦，这是来了，这是我们的断障，就是这理论是从这里来的，就讲他的理论了，哦，我们为什么不讲它？不是在讲它的定义，才讲它的理论呢？哦，它是圆成实相而可了之哦，它是讲这个理论了哈。事实上，你就是依它起相，你不知其遍计所实相，你会得到圆成实吗？没有，你还要断障啊，没有那么简单呐，啊，哈，哦，就是理上理论上是讲了哈。然后《成为是论》卷第二也是在讲这圆成实的定义哈，哦，和二空所显。圆满成就诸法实性，叫做圆成实。二空就是能所，能取空所取空啊，哦，你没有人我，
那个容我执发我执啦，哈、哦，所显就是真如啦。然后他圆满成就诸法实相，圆满成就是你要断一切障哦，好、哦，不只是说你就是没有人我执发我执，你就见到真如啦，哈、哦，你一切障还是要断的，哈、哦，还是要有清净行的，好、哦，那断一切障转一的，好、哦，你就证真如啦，好、哦，证菩提道。好、哦、这是讲这个好、哦。那现在讲完这个好、哦、这是以三自性跟能取所取好、哦、是所缘为是所现来说没有二取来说一切烦恼是从二取来的。好、哦、这是以你三自性跟那个见相二分来讲没有二取。那现在好、哦还有第一个，还有一个就是用假安逆来讲，没有二取来讲离二取，那就是什么？那就是加行位哦。那再来就是用加行位哦来跟大家解释一下说，说没有二取跟离二取哦啊，这个加行位哦，他加行为，他是定，他是讲定禅定。那唯识里面禅定，我们很多的波折啊，什么什么都讲禅定啊，哈、哦，禅定是很重要的啦。你没有定就没有慧啦，哦，你定你身心不极静哈、哦，你慧就补起来了，哦。这里唯识在讲定，通常是讲二取，好、哦、啊，从哪里？他从哪里？从名义之心分别那个假安利来观没有二取，所以完全是不一样的切入点。所以我跟大家讲一下哈、哦，他用二取哈、哦，你离二取的程度来决定你有没有入定，你有没有定，你定到哪里，他的深浅是因为你离二取的程度，哦，这个道理。道理很简单，你如果有二取的话了哈、哦，你如果有二取，你就有人我法我在那边了。你有人我法我，哦，你认为这是真的，很多都是实我实法，那你就有爱取有啊，你就有可爱境界、不可爱境界都是真的啊，你就有取舍在那边啊，你要追求你想爱的啊，那些你认为都是真实的啊，你有这个欲的时候。你会入定吗？不会，不会入定。你会烦恼会起来啊，哦，因为你有我们讲的那个八苦念的人，爱别离你就来了，求不得苦啊，你会陷在里面的，哦，不极静性在那边啊，那定是要极静啊，你不极静性起来的话，你就没有定了。所以他讲的是以这个方式来切入来讲，这跟他跟人家讲的是不一样了。他完全讲二取，用二取来决定他那个有没有定，定的深浅。好，那我们就讲哈，我们就大概是讲这样子哈。那他是从假安利来解释没有二取。他用什么？用名义自性差别观这个东西来观没有二取。好、哦，啊，名义自性差别就是这四个呢，叫做四寻思。好、哦，那了知这个东西，这个名义自差别是所缘啊。啊，你如果知道这些能源的，这些都由事来的。这也是假的，也是假安利的，能取所取都是假安利的，好、哦，这是如实智，就是四个，它这个加行位有软顶忍，还有四第一，这四个呢，这四种定深浅不一样，哦，它从这个名义自性差别都是假安利的，哦，这个假安利来观这个，好、哦，拿这个能取所取。哦，这是他从用四个法，哦，就是有名义之间差别来这
假安立来观着能取所取是空的哈、哦。我们就看这个文下大概是这样子哈、哦。我们看这个文哈、哦，这个文比较稍微多一点哦，但是我已经是最简化了了哈、哦。它成为诗论卷第九了哦。这九它总共十卷，所以第九已经是很后面了哈、哦。他那个三十个为诗三十颂里面，他好像28颂、29颂很后面了哦。他讲了一堆一堆，最后面来讲这个理论哦。我们看到看文的部分哈、哦，再来详细解释一下哈、哦。而顺解脱分即圆满，也就是顺解脱分就是我们的那个我们的资粮位。哦，资粮位就是以信解为主，哦，资粮位就没有定了，信解哈、哦，这个已经圆满了，你信解已经没有问题了，道理你都知道了，哦，未入见道，住为是性，见道就是见真如啊，它就为是性了，哦，为了进入见道位就是初地菩萨了，复修加行，浮除二取，哦，加功用行。来修这个加行位呢，为了这次要扶除，就是要扶那个烦恼，要观那个二取空，要扶那个烦恼。你先要扶烦恼，那个不积极性才不压，那个逼迫性才不会来，你才有后面的定，你才后面的慧，你才能断那个障。哦，所以先加这个第一步了哈、哦。啊，加行位有四种阶段了哈、哦，叫做软顶忍。软啊，顶而忍，四第一法，哦，这是四个法，它分成这个定，这个禅定，这个三摩地，它分成四个法，哦，啊，这个四法是在色界，不是在无色界的，哦，啊，说软哦，这四个法，等四个法呢，它依照四寻思，四如实智，初后未立，初后就是初就是。依四寻思、哦、而来得到软顶，后呢就是依如实四个如实智，用这个来安立人法跟四第一法、哦、叫初后安立、哦、初后立位，用这个来安立前面四寻思、哦、来安立软跟顶，后面的如实四个如实来安这个按这个人法跟那个四第一法、哦、然后现在我们来讲、哦、四寻思叫做寻思名义自性差别，假有实无，它是假的，它是假安立的，没有任何的实在性、哦、它观这个所取的东西，所取的东西观这个东西，观这个所取空，它可以入软跟顶这个禅定，你索取的是空、哦、你知道那个 是假的，你那个人我实我，你就不会执取这个东西了、哦、然后呢如实辨知，如实智是什么，如实智是辨知这个名义自性差别呢，离是非有，索取非有，上面的四寻思是说没有索取是没有，这假安立的。下面如实说能取索取是非有，是就是能取，它指的是能取是，能取的地方也非有，就是能取空索取空，叫做如实智，这个就会进入到下面更长这个人跟事第一法。哦、那名义智是差别，名就是。哦、我们是稍微再解释一下，是他讲的名义自性差别是什么？简单的讲是名是我们假安立的东西，用语言或者文字，作为我们所觉受、我们认知那个设法的相，它的影像、它的镜像、它的境界，我们给它立一个名字，哦，就是假安立，没有这个东西嘛。我们假安立的用这个设定的东西来解释我们所遭遇、我们所觉受、我们所碰到、我们所处的环境，这个义的话就是环境还有设法跟环境之间所产生的一些道理，好，物理界的所一些东西、化学界的所一些东西，好，来解释这些东西所谓的现象，
好、哦，就是境界还有它的道理，好、哦。那自性呢？这些都是假的，所以大自性是空的，没有自性，自性也是假的。好、哦，为了要让我们能够觉受，我们能够了达我们所处的环境，所有一切，我们给他安利说啊，有一个体性，有一个什么，就是假安利的。那因为这个都是假的，所以它的差别也是假的，哦，差别也是假，哦，所以这四个通常是假、假立的，没有实在的东西，都是人为的，都是事变出来，事的安利都是人为的，哦。那是简单是这样讲，但是解深密经呢，哈、哦，对于名义自性差别，哈、哦，它有它的解释，我觉得解释也不错，哦，给大家参考。我们白话是这样讲啊。那、啊、这文义上是怎么样呢？哈、哦，啊，解深密经它这个也是第六品分解一切品了、啊，哈、哦。他讲名义自性差别这边名跟义啊文啊，哈、哦，它的定义是什么？哈、哦，为什么有这些东西？这些东西要干什么的？哈、哦，说比丘菩萨的佛讲的哈、哦，比丘菩萨有五种相了之于法，有五种相，菩萨用五种相。这是假安利的相，能了知所有一切的法，哦，不管是有为法、无为法，或者是，哦，虚还是实，所有一切法，哦，用这五种相来了知，哦，一个是知名，一个是知具，一个知闻、知别、知种，哦，然后它定义，啊，说你云何为名？我们名义之上的名，什么叫做名？哦，名从哪里来的？我们怎么样安利它的？为一切染净法中，所有我们一切的境界里面，我们碰到所有一些境界，所立自性，帮他立一个自性，立一个名称，给他一个名字，他是想的假施舍。什么叫做想的假施舍？哈，想着我们看到哈，想心所里面哈，这个想哈，跟我们的思想的想是不太一样哈。唯识里面讲的想。想心所里面了哈，然后于境取相为性，好，就是你我们所缘的那些境界、那些相状、那些境界哈，取那个相，我们得到那个相哈，取那个相呢哈，施设种种名言为业，我们所缘的所有的影像。所有的镜像，我们给他一个名字，好、哦，给他的名字。为什么要给他的名字呢？你看他是讲这了知法，给他的名字，因为我们想了解我们所处的环境，种种设法之间所有的道理，好、哦，所以我们给他一个名字，这个名字本来没有的，就一给他一个名字，好、哦，这是想假施舍，想是。我们就是，它是双向的了哈。我们那个镜像，所有的影像，我们给它一个名字。这个名字之后，我们就会把它当是真的哦。好、哦，它就会产生影像，它是相对的。那你这个名字，你看到这个名字，我们假施舍的名字，你就会现出那个像。哦，那个想心说，比如说我说树，你们脑海里面会出现一棵树。虽然不太一样，有人是松树，有枫树，哦，那你看到树就影一个影像，那个影像的树是我们给他假安利的，哦，那假安利为什么要假安利？这是因为要解释我们所处的环境，我们所缘的东西，一切法假安利是为了一切法假的是名字，哦，知具这个是哈，啊，云何具呢？具就是。我们给他什么假名字聚集起来来宣说诸染净义、哦、来宣说来解读来说明来解释染跟净的他的境界义的是境界还有他的道理那义这个东西呢我们就信受来建立我们所谓这个道理这个义他的义是依照这个我们假安利的名句、哦、来建立这个义、哦、
然后和云和为文，即彼二所依止的字，啊，就是我们文字呢，它也是我们虚妄分别的产物，也是事的产物，也是我们假安立。所以文字哈，它是字，它名跟义句都是依止这个字。啊，字的含义是什么？也是没有自性，它的定义也是我们由事而来的假施舍，就是人为的假施舍，所以它的定义就是不是真实义、哦、可是我们这个给它的定义不是真实义，可是我们认为那就是这个意思，认为是实的、哦、哇，时间到了，我们休息20分钟。好，那我们来继续哈，讲名义自性差别哈。他这个加行位就是从这里来观能取所取空了哈，跟我们上面讲的那三自性那个，他那个入手的地方不太一样，可是是结果是一样的了哈。我们讲到名啊，我们讲的文已经讲完了哈，然后他就是五个法啊，名啊句啊哈。名啊义啊文啊，然后他这第三个是个别了知，个别了知就是你所安立的个别了知，他的名他的义他的自性个别的了知、嗯、个别了知是什么？个别了知他的虚妄性，他的安立性，他是假的安立性，个别了知为个别所缘作义，个别的了知，你每一个里面的含义你都知道它是假安立、哦、所以它里面所有的差别相都是假的、哦、个别的里面的差别相都是假的、哦、云和与彼总和了知，就全部整合起来总和作义，他知道所有一切就是假安立，所有一切就不离事，哦、都是虚妄不存在的、哦、你给他一个名字、哦、用这个名字就是我们讲了很多名相、啊、很多东西种种的一切、哦、那为什么、哦、我们讲说为什么从名义自性差别里面、哦、跟我们刚讲的、哦、离二取、哦、它是会有它切入角点不同，可是结果是一样，因为他这样的名义自性差别，所有的假安立、哦、一切法都是假安立，一切法有为有法无为法，所有一些境都是假安立，所以你从名义自性差别、哦、他的假安立自性是空，差别是假，所有安立都是假，一切法都是假安立，一切法的名义自性 差别都是假安立，都是没有能取所取，所以一切法没有自性，你不执着不取一切法，所以他这不只是说名义自性差别，你不要看这个这么小的这么啊，他是讲名啊讲义啊讲自性，不是哦，当你从这边这个是假安立，这是空，这个是虚妄，这是不存在的，是事的作用不离事的，他指的是一切法，一切法一切境，所以一切有为无为，他从这个名义自性差别 他就可以得到这个结论哦，所以他就可以入定哦。哦，所以你不能只看说啊，这是在讲啊名词啊什么义理啊什么、哦、没有，他是讲他最后是适用于一切法，因为一切法都是假安立，一切境都是的名，所以名义自性差别都是假安立，所以他可以为什么凭着他几句话他可以观到能取空所取空，可以离二取，他可以这样子，因为他可以从小到大观到一切法空，哇他厉害了、哦、一切法空、哦、什么空呢？为什么叫什么叫做空？一切法空就是一切法他没有自性，都是假的啊，离是非有啊，然后空的另外一个意思就是不着啊，不执取啊，哦，不执取，我们不说离那个要离那个离二取才能断障嘛，
啊，一切法空，你就可以进入到离二取啊。一切法无自性，一切法不执取。哦，那么是从这边讲的，从这边他所得到的结论，跟我们讲三自性啊，是所缘，为是所现啊，这个啊，不是结论是一样的，只是它切入点不同。哦，所以我今天讲三个切入点。哦，这是最，这是从名义自性差别的假来观能取所取空来，一切法空。哦，一切法无自性，不着一切法。哦，他从名义自性差别这个假安立来观到这个二取，离二取。哦，要提醒大家了哈。然后我们现在进入讲讲这个五个加那个加行位，四个加行位哈。四个加行位，我们是讲，不是在讲这个加行位的定义了哈。我们是着重在说它里面，它能够得到这个定，这个它里面的它原则是什么？哦，它理上是什么东西？哦，这是我们比较注重的东西，不在于它那个这个定那个位的定义是什么。我们从定义里面来了知，它跟二取，事实上它是在执行这个离二取，它怎么执行这个离二取？好，为什么它可以有定呢？哈，我们看第一个是依明得定，所以还是禅定哦。哈，这个明得定，哦，它明得定怎么来的？发下寻思，寻思什么？寻思名义自性差别。哈，寻思这个就是假安立无实，假无实的观了哈。这观是你有禅定功夫才能观哈，没有禅定功夫你就没办法观了哈。就我们讲说。散心位当然可以观了哈，但是真正的观是要有定心位才能观哈。他观什么？无所取，他能够观没有所取，啊。然后这个明得定，这个定，这个禅定的这个位阶呢，它定为软位，软就是刚刚开始，好，刚刚有了温度了，刚开始了哈。为始为终，好，第一个位置了哈，创观所取。明等四法皆自心变，为什么呢？他能够得到这个定？他观什么的？创观创是什么意思？创就是开创，刚开始，第一步刚开始，他观所取的这个名义自性差别，这四个法都是心变，都是事所变，不离开事，都是虚妄性的，哦，是假施设的，你给他一个名字的。不是真的有那个东西的，假施舍是虚妄的，哦，实不可得，哦，它存在，一个假象也是存在的，它是虚妄的，它实不可得，是假施舍，但是不能说没有，那个名字，你给它一个名字，那是虚妄的，是假的，可是那名字也是存在的哦，那名字也是一个相哦，那名字也是在的，哦。也是我们可以接受的啊，哦，它是实不可得啊，它没有说它不存在哦，实不可得哦，是假施设，假施设还有一个假象在那边哦，好，哦，它说实不可得，哦，初获慧，它是第一步嘛，刚刚获得那个慧，那慧从哪里来的？慧从定来的嘛，啊，定从哪里来的？因为它能够观，没有索取来的。好，这是第一步，所以叫初获慧。啊，用这个他来解释这个定的名称叫做明德定哦。日前形象故立明德明，就是太阳出来之前，太阳还没有出来之前，天空就亮了嘛。那个刚刚亮那个叫做哦，那这个明叫做明相，哦，叫做明相。太阳还没有出来之前，已经亮的那个叫做明相。哦，所以我们在戒律里面的哈，哦，戒律里面就是明相出，太阳没有出来，可是你伸手可以看到，可以看到你的手纹，就是明相出，哦，那个明相出哈，这个是我们就明相还没有出之前，你就不能碰任何的食物，不是不能吃啊，碰就不能碰哦，碰就结罪了哦，要明相出，这一个标准啊，就从这个时间点。
因为古时候也没有时钟啊，那各地的那个几点几点几分，那个天亮时间也不一样，还有明相出啊，看到你的手纹，就是太阳还没有出来，可是天已经亮这样子哈。即此所获道火前相，就你获得的道这个定这个智慧，火就是讲智慧了。好，你获得到这个真正的智慧的前面的方便，好，叫做明德定，就叫做暖。好，温度刚刚开始，好，第一步，哦，它第一步是观什么？名义自性差别都是心所变，事所现，好，哦，是假施色，好，哦，还有没有那个相？有，那个相叫假相，而不是实有。哦，再来再讲第二个哈。哦第二个是顶位哈，就是卵跟顶，它是由四旬师来的，哦，阴明增定发上旬师，这两个都是官什么？刚刚是下品的旬师，就是上品的旬师，就比较细的旬师。好，官无所取，还是官无所取，立为顶位。好，而此位为此位中从官，重新再官，名义自性差别。索取这个名义自性差别，四法都是心变，好，哦，离是非有，不能离是，好，哦，万法不离是，一切从是这边来了，好，哦，假是说有一样，好，哦，是不可得，好，哦，啊，为什么叫做顶位呢？哈，哦，叫做这个明真定了呢？因为它的明相，刚讲的明相，那光明相，哦，那个智慧，哦，转胜，哦，叫做明真，好，哦，啊，寻思未及。是顶位，就是用四旬师。第一个是卵，它的顶点，哦，它的顶点同一样是官是那个是无所取，它的顶点最高位，哦，所以叫做顶四旬师，哦，为什么在这顶下来就叫到四无始至了，就不再讲这个四旬师了，哦。哦，这是讲这个哈，哦，这个第二个位啊，哈，哦，啊，第三个位叫做忍位了哈，哦，它叫应顺定，哦，这个应顺定它我们较多比较复杂一点哈，哦，但是它我们看的是它的理的部分哈，哦，它应顺定它是从观什么东西无所取如实智，事上如实智它是观能取所取都是空的叫如实智，好，哦。这个四个法，哦，在这个《大乘庄严经》的《功德品》里面，哈，哦，有四五个偈颂，都是在讲名义自性差别，因为他讲了很多，所以我们就以后再说，是先简单的讲这些，哦，它叫下品的如实智，哦，所以它是这一品，它是偏胜在，只是偏胜在这个。观无能取的部分，偏胜在这边的下品，好，哦，而，啊，它的上品就是两个一起。这边是在偏胜，它也有哦，它偏胜在只有在没有能取这个部分，好，哦，于无所取决定因，就是刚刚那个四旬师里面，它两品的那个定的。禅定的位置哈，观没有索取的部分，他愿持，他认可，他认为，他接受是这样子，他持、保持、受持，他接受哦，他如实的知道是没有索取的哦，无能取中易顺，无能取中易顺乐忍，就是他偏胜在无能取的部分。顺是说顺着从无所取这边上面顺着这边来的，那个乐是喜乐心理，希望人是认可是智慧，好，哦，它是偏胜在无能取这边，好，哦，然后再讲理的部分哦，这个部分理的部分，既无实境，哦，既无实境，理能取是。哦，在无能取它那的这个部分哈，哦，离是没有实境，
所有的境都是由事而来，你离开这个事，没有这个实境。宁有实事离所取物，哦，他就说能取所取，哦，啊，离开同样没有能取的事，没有能取，也不会有所取，哦，他是在讲这个，哦，那为什么呢？他说能取所取相待力故，就是相因待，哦，他的相因待，所取的呢也是事所变。能取的呢也是事所变，可是相因待，相因待这互相相应互相成就而起。比如说我们讲的颜色而言生于颜色，你颜色会起来是因为色法你才起来啊，你没有所取的地方有能取吗？你能取也取不来，你事取不来啊，你事取不来你哪有呢能取的部分呢？哦，所以没有索取也没有能取哦，啊，没有能取的部分也没有索取哦，啊，有能索取，能有索取，能取就会起来哦，眼识为眼生于眼识哦，哦，有能取，它有能取的东西，那个索取相对的也会存在了，哦，因为见相都是两个都从事来的，它两个它是讲。他是讲这个相因带的关系，就好像我们讲那个有为法无为法一样啊，哦，它是相因带的，哦，它的有为法的，它的安立啊，是要怎么懂得有个无为法了，啊，无为法是离言的啊，你啊有你一定要用语言文字来讲的，你才会知道有无为法啊，哦，啊，同样的呢，同样无为法呢，他讲无为法是叫破有为法的。的执着的执取啊，哦，它是相因带的成立的安立的，但是它是相因带，哦，互相相应成就成立，互相相应成就成立，哦，相应相合成立，哦，但是不是对立？我们常常在外面有说二元对立，黑啊，哈，能啊，所，它叫做二元对立，哦，善啊，恶啊。好，黑呀、啊、白啦、啊，有啊无啊，就是二元对立。事实上，佛法里面他没有在讲二元对立的，他讲相因带，他不是对立啊，他这个有那个才会有，这个有那个才会有，他不是对立哦，好，不是二元对立哦，佛法没有什么二元对立的，他讲的是相因带哦，哦，这个是这个很多人都误解说这个哈、哦，二元对立的事情哈、哦。是有二元，但是它是相因带，哦，而不是对立，哦，然后再看它的解释，哦，这是理的部分了，哦，应前顺后，立应顺明，这应前顺后就是你如实知道无所取的部分，然后顺着下来你又知道没有能取的部分，这两个，哦，然后忍静是空故不明忍，你这个忍可，你有那个智慧，你了知，如果是知道静呢所取的地方，是呢能取的地方，这能取所取都是空，哦，叫做忍，而忍是什么？他这里忍就是智慧，哦，忍可这些东西所得的智慧，知道没有能取，没有索取，所得到的智慧，哦，它这个定是从哪里来的？两个都有，能取索取，能取空，索取空都有，它观这两个，但是比较偏胜在那个能取空，哦，上面的索取空它只是顺而来的，哦哦，应前，哦，顺后，哦，所以说第二个阶段它有下品的如实智，哦，下品的如实智，它就是一切法都不可得，因一自性差别都不可得，哦，啊，为什么不可得啊？因为它是都是假安立的，没有自性，都是假的，哦，自性是空，差别是假，哦，名义假安立，哦，最后呢，最后这一品，哦，叫做无间定，哦，
无间定跟上面那一个应顺定，它是同样是圆那个如实自来的哈、哦，但是这里它就是两个，刚刚那个是偏胜在没有能取，这个是能取所取，它都观，没有能取所取，好、哦，它如实的知道观这个东西的，好、哦，我们看到文哈、哦，依无间定这个名字叫无间定哈、哦，发上品的如实智，哦。如实智啊，就是名义自性差别，他知道这个名义自性在四个法，离是非有，能取的是也非有，哈、哦，应二取空，哦，应就是如实的知道，二取空，能取所取是没有了，哦，可是空就是空无的没有了，哦，是立是第一法，它的名称，哦，让你名字是第一法，哦，然后他再跟下面再解释哈。哦为前上忍，他的忍位了，上升那个忍位了，好、哦，为应能取空，他偏胜在能取空，如实的了知能取空，啊、这一个法是第一法，他应他这个二空双应能，这个能取空所取空，哦，这两个同时等值，哦，来的观没有这个东西，哦。没有二取，哦，从此无间必入见道，这个第四个、第四、第四、第四最上面那个定了哈、哦，它叫做无间定，它为什么无间定？它这个是圆满的加行位，圆满的加行位叫做无间加行无分别智，哦，这个它马上就会进入到。这个见到位，很快就只要你圆满，它就进到位了。好、哦，故立无间明，很快进到位了，因为它已经印到什么二空了。那真如是什么？真如是二空所显嘛，所以很快就进入到这边了。但是还有一点差别，它还没进去。为什么它可以无间进入？为什么它不把它说这个定呢？就已经进到位了。好、哦，我们等一下来解释。哦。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在里面哈，无生法中此最胜，就是我们凡夫一生里面世间里面的哈，这是里面最殊胜的定，最殊胜的法，观二取空，而且成功了，哦，叫做求才叫做四第一法，就是一生被凡夫一生里面世间第一最高的，啊，这个法在哪里成就？在第四禅，第四禅。好、哦，第四禅成就的加行位的四第一法，在第四禅，哦，加行位的成就圆满在第四禅，好、哦，所以他的加行位通通讲定啊，都是禅定啊，哦，不是我们世间的哈、哦，都是禅定哦，不是我们世间禅心位哦，都是定心位的，哦，在第四禅，他为什么他讲这些？讲这些，他不讲无色界呢？无色界不是更高吗？禅定功不是更高吗？好、哦，为什么他一直不讲无色界？所以讲色界，这个禅定就讲色界，到了那个第四禅是圆满最极致，好、哦，毕业了，好、哦，为什么不讲无色界？因为他不同点在哪里？断障要智慧，那无色界他的禅定功夫比色界的。更深，可是它是多分是少分是毗婆舍那，多分是奢摩他，说是指的是多分，观是少分。那在色界里面的色界里面的定哈、哦，它是观是多分，指是少分，两个的这个分量不同。那你要观是多分，你的智慧才会起来啊。所以无色界它的慧就没有色界的定起来那么多，那你没有慧，你要断障就比较困难。好、哦，我们还是偏胜在这个慧的部分。哦，所以他讲，他为什么讲他在第四禅圆满成就在第四禅，不是说待到四空天。哦，四空天是只为多分啊，好、哦，毗婆舍那是少分了、啊、哈、哦。所谓多分少分是相对来说了，哦。
这个重点哈、哦，底下这个重点是说，为什么哈、哦？为什么这个嘉贤卫他已经观二取空了哈、哦？他不说他是见到位，他已经观能取空，所取空了啊。那真如是二空所显啊。好、哦，他为什么不能说他已经圆满了？为什么他不说四第一法是见到位，而说他是无间慧入见到位？好、哦，重点是在这里。好、哦，重点，所以这个也是跟大家要提醒大家说，这是很重要一件事情。哈、哦，我们看一下这个文哈、哦，是因为他为什么？因为他还有个相在。有一个相在，我们讲哈，我们讲说相福出众福，这两种福是我们没有办法处理的。出众福就是这种子有为法的种子，啊，相福都是它起现行的一些烦恼障碍，啊，这些烦恼这个相呢，相福就是我们见分认为这些相分是真实的。你只取它，好、哦，就这相符就绑住你了，就是说你的见分呢、啊、被相分绑架了。你认为你圆了那个影像，那个是真的，好、哦，所以你有相，只要你有相，不管是假相、虚实相、虚相什么相，只要你有相，你都没有办法得到无分别智。就是见到位、哦、就永远是停留在嘉贤位、哦、你进不去十地菩萨，你进不去，他没有相、哦、无分别智、哦、就是重点是这里、哦哦、我们看这个文、哦、他怎么说、哦、皆待相故未能证实，因为他还有相。什么相呢？这是真的，这是假的。我们刚刚不是说我们要分别什么是真的，是假的吗？到了这边的话，你真假都是相，都是分别，好、哦，真跟假都是假安立的虚妄相，是你分别出来的，哦，拜相故未能证实，证是实就是真真如，所以你这个位还是叫做我叫做嘉贤位，四第一法是嘉贤位，所以他已经观到二空了。好、哦，故说菩萨此四位中，由于现前安立少物，哦，他是他那个偈颂里面啊，现前安立少物，哦，现前安立少物是你还有个相，一个什么相呢？你安立的一个什么相呢？你看哦，安立少物是你自己安立，要假安立的哦。你还有一个相叫什么？叫做真如，你要证真如，你有那个法执在里面了。好、哦，为是增胜意性，你安立这个东西，你安立的一个为是的胜意地。我要证这个东西，哦，你有这个相，其他的相都是虚幻的，都是假的，我都不执取。那我要是什么？我要是那个真的，真胜一地，他安立这个东西，因为你没有安立的东西，你怎么知道是假的？所以他不得不安立，你不能怪他呢。他不得不安立，他这个阶段的时候啊，你没有真的。刚刚我们讲啊，能取所取是相待力，相因待哦，真跟假也是相因待哦。你没有真，你没有安立一个真，你怎么知道是假？你怎么知道这是假？你要安立一个假，你才知道那也是真。所以这个阶段还是在这份真假里面哦。但我们在信，我们在自量位，我们还不能讲这个程度，我们还要它分别什么是真。的定义是什么？什么是假？什么是虚？什么是实？我们要弄得很清楚。我们要有这个相，没有这个相，我们不能了解有为无为，我们没有办法了解。好、哦，所以他安立这个东西来观那个假的是空哦。我说还必须要安立这个东西，才知道什么是假的，那个是空的。好、哦。
说安利少物，哦，这个重点在是他安利啊，假安利啦，假安利一个真的来了达了之，来观来证，那个是假的，恶趣是假的。哦，就是他这个，这个是他理上他这个位阶的时候，他理上的这个的修行原理原则，他是这样子的哈，哦。这个没有什么褒贬的，不是这个不好了。哦，就是一定要那个阶段就是这样子啊，就好像我们现在这一段，我们一定要真假，我们要定义定得很好嘛，哦，他用真来知道观那个假，哦，立一个安立假，立一个真，就是一个真如，哦，所以你看那个二圣人，哦，他有法执，我们说他有法执嘛，对，就是他有一个空可以证啊，有一个灭可以证啊，哦，他一定安利这个东西啊，他安利的东西，这个那也是假安利啊。可是没有安利他，他不晓得他要去掉那个什么是假，他要去掉了。但是相应带了哈，哦，以彼空有二相未除，只有两相未除，不是说空有未除，空有他立他一个相，他所安利的相还没有去除，你还有一个相。还有一个什么安利的相，哦，这个是真就是假，这个是虚就是实，哦，你还要安利这个相，哦，然后这个重点所以我等于用黑色的 给大家看，哦，他这叫做什么带相观心，你带那个相，你安利这个相来观什么，没有能取啊，你有所取的相来帮忙来观没有能取的事，哦，那还有一个相来观这个心，来观这个二取空，哦，有所得故，哦，这是两件事情，哦，只要你还有空跟有，虚跟实，对跟错，哦，所有一切，哦，这个相的呢，你就是有所得，你要得到那个真的啊，你要去除那个假的啊，你不要抓那个假的，我要抓那个真的啊，有舍得什么，舍到你要的真的那个部分的唯识性胜义谛，你要得到，你要证真如，你要证菩提，你要证涅槃，都是有所得啊，可是那个东西是本来一切法皆无自性啊，无生无灭啊，本来寂静，自性涅槃啊。你有所得就错了啊。我们讲分一分一啊，你从我们这个有为法里面，你要去外面抓一个无为的东西，那是不存在的啊，不可能的事情啊。哦，所以你看到有所得，那就是加行位以下的；你看到无所得，那就是见到位以上的，就是有无分别智的。所以你看这个文意思，你看那个文，他讲的无所得啊，无分别无灭，那一定是见到位以上的加行位。你到了第四禅圆满成就的，你还是有所得哦。好，哦，当然二圣人他也是有所得啊，他要得那个涅槃啊，哦，他也是有得啊，他一个涅槃可以证啊，好，哦。他意思是说，你这个都不可以有分别，有分别就是着那个相了，哈，哦。刚刚前面都是我们不可以执取那个不实的相，那个虚的相，那个假的相，哦。刚开始的是前两三个位置，哦，到第四个位置都是讲不执取那个相。这里只是讲说，因为你还有一个相，你要得到那个真实相，所以你就不会解脱了，哦。哦，那你这个加行位还是在轮回解脱里面啊，哦，要无分别的时候，没有人执、人我执、没有法我执，通通没有了。二空能取空，所取空，空是什么？空就是没有自性，不可得。你有所得就错了，因为不可得，所以不着，就是空义啊。哦，因为这点是这很重要，哦，所以跟大家，哦，这个分享一下，哦，
然后他说：“非食安住，真为事理。”所以他这个加行为，还不是正道真如。哦，彼相面矣，方食安住，就是他那个有所得，那个要得到那个真胜于地，那个相你都不存在了。哦，所以我们在那个讲说无分别之时间，连不分别也不分别，那个才是照见到位的。哦，因为他还有带相观心，哦，所以他这个位就是不能说是见到位，因为那还有那个真如的实相你要得到的东西。哦，这是这五位。哦，而五位我们的重点就是在讲说他通常在观二取，二取，所以你没有办法观到二取空的话，哦，基本上就是没有这个定了。哦，当然你有可能有世间定，当然是有了，散心位当然没有问题了，可是真正的加行位的定你是没有这个定，他是用二取来看你有没有进入到这个定。好，那讲到这边哈，啊，讲到这边这是讲到这边呢，那还有一件事情是跟大家顺便跟大家讲一下是哈，我就不那个文，因为我那个引太多，我想减轻大家负担哈，这个比较次要了哈，这是个跟二取比较没有关系的，是要跟大家讲一下说哈，啊，都是啊。与他起相啊，虚幻啊，虚有的啊，别具所知相没有的啦，相没有了，这个样没有，这个样没有。为什么我们觉受，我们就觉得都是真的，都是有的？为什么？他都虚妄的啊？为什么我们看到那看不到那虚有？我们觉得是有了。我们吃大餐也是有的啊，那墙就是墙啊，我们没办法穿墙而过，都是有的。哦，为什么都讲的都是虚妄了？可是我们觉得都是实在的。因为我们在有漏的世界有为法里面都是相，哦，那为什么我们不了知这些相都是虚妄的？有两个理由了，哦，这是佛菩萨讲的理由，不是我讲的，哦，他解释密经讲，哦，他是说做梦的人不晓得 他是在梦里面。什么时候你要知道梦里面都 你所接触的都不是真实的，要等你醒过来你才知道。当你在做梦当中，哦，你不知道你所接触都是假的，你不知道你在做梦，哦，所以说梦里面明明有六趣，啊，醒来空空无大千，奇怪，刚刚梦里面那个吃大餐怎么醒过来都没有，可是这很实在，都实在跟我们现在觉得这个气世间都是实在一样的，我们也是在做梦。哦，这是在解释密经讲，他说佛说你没有证到真如，知道诸法实相之前呢，你不知道 你面临的都是虚妄相，因为你不知道诸法实相，你不知道那个真的，所以你也不知道这是假的。这个逻辑是这样子的，你没有看过真理你才知道这是假的嘛，你没有看过真理你怎么知道是假的？哦，所以我们没有证到诸法实相之前，我们看到认为佛一看就啊，这是假的，我们认为都是真的。哦，所以他说，所以解释密经里面的，哦，他讲说你如果没有证到你没有证到诸法实相之真如之前，就是见到位出力菩萨，哦，你不知道诸法实相，我们所有的众生，哦，都是在梦里面。他说我们是在哪里？我们在生死的长夜醒不过来，生死这个梦里面慢慢的长夜醒不过来，我们也没有那个能力去觉知这是虚妄，说你没有醒过来的机会，你永远认为是真的，所有一切都是真的，所以修行又这么难，这个我的觉知告诉我都是真的啊，佛说为什么都是假的？就修行就是这么难。那如果没有圣教量，没有佛菩萨跟我们讲，我们永远在千百劫就在虚妄里面，我们也觉得这都是真的。那这是真的，才有爱取有啊，
没有需要，你怎么会爱娶啊？你娶她干嘛？那是没有，根本没有，你娶她干什么？哦，就是跟大家讲一下，你们大家起疑惑，一直讲都是假的，那个是假的，那个是假的。可是我每样都来讲都是真的啊，怎么会这样子呢？跟事实不符啊！好，我们认为是假的，因为我不晓得我们见过真的了，我们在做梦一样。好，这是第一种解释了。好，第一种解释。第二个解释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哦，事所缘为事所取，你所缘的都是相分，都是相分加相分都是影像，你所缘的是影像，你没有缘外面实际的色法，所以那个色法，我们说是大家所有的第八意识里面的种子所共变的，它怎么变？它怎么变出的色法？那我们说啊，那是色的种子，跟四大种的种子照射来的，而且是众生的所有的共变的个气世间，所有一切境界，我们看得到摸不到的所有一切色法，它的本质是这样来的。它因缘所生法，它是四变来的，大家众生所有能够受用这个四变出来的气世间，好、哦，可是。我们圆不到这个东西，这个色法的本质，我们抓到都是那个类似色法的本质影像在阿赖耶识里面的影像，所以我们永远不知道它的虚妄在哪里，它假在哪里，它变怎么变不知道，我们看不到。好、哦，怎么这个色法这个本色法本质都是由色里面变出来的？它怎么变？啊，因为这样子变出来，它的虚妄啊，怎么变？我们为什么看不到？我们圆不到，我们只能圆八识里面的相分。那什么时候圆得到？就无漏慧才可以圆得到，无漏慧才可以圆色法的本质，你才会看到，你才会了知说啊，原来是来变来变去，变成这个气间世界，它怎么变的？它虚妄性在哪里？哦，他已经无中，他也不是无中生有，他怎么变了？他虚妄性不实在在哪里？而且无漏慧才能圆呢、啊？那我们只圆这个，我们圆不到他这个真实的本质，所以我们不知道他虚妄，他虚妄性在哪里？啊，只有无漏慧才可以圆。什么样的无漏慧是可以圆？就是我们讲的厚德智，你有厚德智，你才可以去圆。这个东西，你才会知道依他起相的虚妄性。他那个事不是你一个人，是这么多事怎么变出来这个气世间？怎么影响那个色法？怎么样让那个色法成形的，成这个影像的？叫厚德智，他有办法。那我们没有厚德智前，我们认为我们觉受都是真的。好，那如果没有佛菩萨跟我们讲，我们永远不知道那是假的。好，只有地藏菩萨才知道他的虚妄在哪里。哦，这个是跟大家讲一下说，好，为什么我们认为的真呢？佛菩萨一直讲都是假的，好，都是虚妄的，我就是因为这两个原因了。好，那要厚德智的话，因为我们圆不到他的虚妄性。所以，我们自然位，包括加行位，它可以断障吗？没有办法。所以，你看我们这讲的四个加行位啊、哦，它有没有提到断障？没有，它只能离二取而已哦，它还没有办法断障哦，因为它也圆不到，它没有那个无漏慧，它还是有漏慧，它没有无漏慧，它有慧哦，哈、哦，因为那观二取空，它有那个慧。可是他那个慧还没有办法圆那个色法的本质，那你不知道那色法本质的虚妄性在哪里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断那个障，因为你不晓得问题所在是在哪里，它虚妄性在哪里，所以断障要在哪里开始，见到位开始，出力菩萨才可以见，才可以断，哦，分别的烦恼障，分别的种子烦恼障。然后他可以服，
俱生的二障的种子，它可以服务那个现行位的部分。哦，啊，断的是断了那个烦恼障分别的种子。它断障是从开始，断障是从那个见到位开始。为什么？因为它有无漏慧。见到位是无分别智嘛？哦，见到位是无分别智，无分别智从哪来的啊？它是根本智嘛？啊，根本智原真如嘛？哦，这个程序哈、哦，这个程序跟大家讲一下哈、哦。以后你是阅读那个文的时候，好、哦，不管是经还论那个文的观正方面的时候，你有这个概念的时候，你去看你就很比较容易。否则那文字转来转去啊，转的你也转不到它，有时候很不好抓那意思。它的过程了，我们现在讲的是，好、哦，二障是从二取来的啦，我们要离二取了，好、哦，而、啊、离二取之后可以服那个烦恼啦，好、哦，可是断烦恼它怎么断？也是用二取来断了。哦，它的过程是什么？哦，大概讲一下它的过程哈、哦，就是从加行位，它进到进到位什么进去的呢？它那个相没有了嘛，无分别嘛，无灭智嘛，哦，那个能取空，所取空，而且连那个相都没有了，不只取任何相了，哦，它这个智叫做无分别智，叫做根本智，那个根本智呢，这圆真如。他可以直接看到诸法实相，他直接个取，不只是看，色法，他可以直接看到真如了。好、哦，根本智圆可以取，可以看真如。好、哦，所以那个玄奘大师他这是一段名言了、啊、哈，说根本智夹带真如无相。好、哦，夹带的意思就是不经过第八识来变来变去，他直接就看到，哦，就是亲所缘缘啦，哦，就亲所缘，那直接不要经过八识去变，只要经过八识变的，就是，哦，就是疏所缘缘啦。像我们前六识是缘第八识的相分啦、哦，你那个相分是谁变了？是第八识变出来嘛？所以叫疏所缘缘啦，那不是直接，它是间接的啦。你没有第八识的变，你缘不到那个东西啊，所以疏所缘缘啦。那根本智圆真如，那直接看到真如，他谁变都不用变，因为根本智就是真如啊，哦，根本就是真如的，就是真如的一部分了、啊、哈、哦，就这根本智就真如所摄了，哦，哦，那根本智圆真如看到实相之后，他的无分别那个厚德智，他那个厚德智就从无分别智里面所生出来的厚德智，好、哦，那厚德智。无分别智当然是无漏的啦，厚德智也是无漏，无漏的慧。那无漏的慧，厚德智，它叫厚德，是因为先要有无分别智，才有厚德智。好，你不能说啊、不能说是先有厚德智，所以叫做厚德。好、哦，那根本智无分别智，就是我们在这个论里面讲，成为顺论讲的真见道。那厚德智，它是相见道。好、哦，那相见道，你去看那个《成唯识论》哦，真见道的几行字，一两行字啊，相见道讲一堆，因为他的断障是相见道，他发挥功能是那个相见道，那个厚德智。哦，他怎么断障？他是厚德智圆无蕴十二处十八界所有的设法，所有一切境界。他圆他的东西，看到色法的本质，他知道那虚妄性从哪里来的，所以他可以断。所以他在见到位的时候，厚德智在断障的时候，他也是二取，由离二取来断障，他也是二取断障，也是二取离二取来断障了。哦，因为这个我就不，我们的见到位，我们先不讲。事实上。加行为跟见到位智，对我来讲，它里面的不管是理论，它里面讲的，哦，它怎么样得到的一些方法，哦，修行都是实修的，这是不是在于它那个相名上的解释那个定义，是它里面的东西，就是在讲这些理论的。
剑道也是很，他讲到断杖的时候，我们讲的转移的时候嘛，哎呀，断杖转移，可是那时候都没有讲那怎么断杖，哦，都没有讲啊，哈、哦。他断杖，他主要的一个很重要重点，那相信道，厚德智，他去剑道，他用那个也是离那个能取所取，他来断那个杖，说还是能取所取。哦，因为他那个复杂程度比这个家行为更复杂，他文更多。哦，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说。哦，那我重的是还是里面的理论原理原则。他怎么断杖？简单的说，哦，真见到他有一心见到了，就根本是圆真如啊。哦，一直到哦，这个一直到解脱了，哦，无间道解脱道了。哦，都是那个无分别智，从他一心见到，哦，那个厚德智呢？厚德智他讲很多哦。第一个呢是圆这个非安立地的圆真如的时候，厚德智圆真如，好，哦，然后离的二取，好，哦，他离这个内浅这个有情假，好，哦，内浅诸法假，他还是能取所取啊，好，哦，啊，他说内浅。就是人我跟这个诸法假，他还是啊叫做三心见道啊，哦，用那个三心见道，什么叫这样的解脱啦，啊哦？三心见道，他还断了个障，然后他是那是观真如的部分了，啊，哈，哦，他是厚德智观真如的部分啊，厚德智观安立地安立的部分，安立的部分叫十八品十六品心，十六品心他是用观没有能取所取。在四圣地里面观没有能取所取，他观他的他知道那个虚妄相，用这个来断障，有八个心他观那个境，有八个心观那个智，我说十六品心，十六品心都是讲断障的，哦，三心见到三心也是在断障的，哦，他三心里面呢他是讲，哦，他上中下品，啊哦，他是内浅那个人我假，这个人我执，这个观这个人我没有所取的对象，他可以，哦，我法他观这个上中下品三品的分别，啊，那个烦恼障的种子，他三心见到他是在断障的，十六品心也是在观，没有能取所取，在四圣地里面他也是在断障了，不同层次的障。不同程度的那个分别的烦恼障的种子，哦，然后里面它因为它很复杂，它理论上很复杂，因为它里面又讲到见分、自证分，然后无间道，因为它断障，无间道就是断障的，啊，它又能取所取来讲无间道，能取所取来讲解脱道，解脱道是。你断障之后，他说正德的解脱嘛，所以他就是你看他的理论哦，他几乎哦把所有那个精髓都在里面了，但是他复杂，我们这个讲很久哦，这是我们就现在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什么？我们重点是二取嘛，这个都是在讲二取哦，所以二取家就是这么重要，讲来讲去，讲上讲下，什么怎么讲，都是讲二取。你到了菩萨会讲到还是讲二取，你讲无间道解脱道还是讲二取，观境观心通通讲二取，定啊慧二取，好，哦，就是说是二取是重点，是重中中之重啊，好，哦，所以我才会上次讲说啊深水区啊，整个理论都进入这这个很重要的部分，所以深水区就是重中之重，它的重点啊，那么多名相，那么多解释，就是要你要抓的是这个道理，不要去抓那名相的解释，不能说不是说不要去抓它的解释，不要只是去抓那些名相的解释，不要抓一大堆名相，你那个名相足够你抓这个道理哈，就 OK 了。那个名相你抓不完的，对，现在那么方便，你上网去抓那个名相，你要多少有多少，你抓那么多又怎么样呢？
哇抓烦恼哦，这什么是60烦恼、80烦恼、120烦恼、200个烦恼，所有的定义，所有一切，哇，你都搞得很清楚了。然后呢，你要抓的是没有二取啊，你抓一大堆那200个烦恼的名相的，你定义都非常了解了，然后呢，对你帮忙可能不是大。当然会有啦，那你也知道很多名相啦，然后你会自我感觉良好。哎呦，我懂很多哦。事实上，你没有抓到那个重点，而且是自我感觉良好哦，假如让我轰哦，你看你都不知道，你只知道啊6个基本烦恼，我知道200个烦恼哦。事实上，重点不是在知道多少的名相的解释定义。你要的是那个名相解释定义后面的原则是什么？你要抓得到那么多名相，他假安利那么多名相，也是在讲那个道理。所以，我们以前有讲啊，离言无二，我们是要离言的部分。真的名相名字是假安利啊，假安利为什么要假安利？假安利是为了讲那个语言文字讲不出来的东西呀、啊。为什么叫做语言文字讲不来的东西呀、啊？因为我们在虚妄相，我们有个世界都是相里面啊，啊，那些离言的部分就是讲，不是虚妄相的东西啊，那是我们没有经历过的啊，我们没有见过真，所以我们不知道什么是假，我们在假里面啊，因为我们没有见过真的啊，见过真的你就知道啊，我们在虚妄相里面哦，大概是这样子哈、哦，讲这两件事情，刚刚提醒家说，为什么我的觉受都是真的？我去打那个墙，我手会痛。我觉得都是真的，为什么？他说这是虚妄相呢？这解释哈、哦，这个要稍微跟大家提醒一下，不，这个疑问，希望能够帮忙大家不要起这个疑惑，说啊，好像不是佛菩萨讲有问题，是我们认知有问题，我们不了解那个真实的那个原理原则的问题了，哦。那还有就是这个也要跟大家稍微讲一下我们先讲一下就是很简单的讲一下我们刚刚讲那个见到位嘛因为见到位它太复杂了，好，一心见到，三心得到，然后16品心。然后观上界界又有16品心，然后加上奢摩他，8心，又加上奢摩他变9品心，都是讲的厚德智啊，都是相见道，我就是讲它断障的过程跟理论，因为太复杂了，我们以后再说。可是我觉得加行位、见道位对我们来讲，它的理的部分都在里面了。那很多人他就是注重他那个，他所有的那名相的解释啦，那个位阶的解释啦，那个我觉得那个不重要，我们再以后再说。但是我们从刚刚的加行位，他带相观心，有所得，他立一个真的来了解那个假的，到了见到位的时候，他的状况是怎么样？把那状况稍微大家跟讲一下就好了，到了见到位、通达位，就是见到位的时候。见到位就是什么？根本自言真如了，他是无分别智了，若识菩萨于所缘境，无分别智，他不分别，他不只是不执取，他没有那个相存在了，他不分别了，没有什么空跟有，没有虚跟实，他不分别了，都无所得。为什么都无所得？一切不可得。为什么叫无所得？一切都不可得，连相都没有，你得到什么呢？连相都没有了，他空有二相，连相的名字上的什么都没有了，都无分别了，一切不可得，一切法不可得。这无所得。那刚刚那个加行位那个四第一法，他还是有所得，得到真如。真谛，不取种种细论相故，不执取所有细论，就是言辞、语言、文字，包括法也是无也是假安利啊，包括一切
你看到细论像这语言文字，哦，他都不取，他也是超出这所有语言文字像，他是真正的观到名义自性差别都是空，他不执取，他知道啊，但是通过细论，细论就是都是假的嘛，都是乱讲的嘛，啊，没有一样是真的嘛，啊，尔时乃名实住。唯是真生义谛，就是唯是性，就是真如，就是生义谛，你才是住在真如、哦、他为什么可以住在真如？因为他圆真如、哦、那为什么我们不能住在真如？因为我们圆不到真如、哦、然后即正真如智，就无分别智，正真如的智就是无分别智，与真如平等平等，好，无分别智跟真如平等是一样的，好，而第二个平等是它通通是二取空，好，然后它就是距离能取所取相故，哦，所以它是平等，哦，无分别智就是真如平等，哦，能取所取相俱是分别，都是分别，都是细论。有所得心，细论现故。只要你有所得，你为什么有所得？因为你有那个细论相，你把假当真懂。只要你有相，你才有所得；没有相，你无所得。只要你有相，哦，带相关心。只要你有相，你就是有所得，你就不是无分别智的那个慧的显现，哦。只是讲这个、哦、大概讲一下见到位、哦、跟那个刚加行为的区别就在这里而已、哦啊、有机会我们再讲一下他用见到位用二取，用二取来断章，他里面的理论跟方法，所以唯识、哦、不只是光是讲这些理、啊、不只是光是讲这些名相，他是实修的，他有理有证有方法有实修，行门解门所有一切理论方法 他都有、哦哦、这是讲这个，然后最后还有一点时间、哦、还有一点时间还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哦、这个是怕说大家、哦、有一个误解、哦、刚刚我们讲了、哦、刚刚我们讲说带相关心，不要有相，有相就是有所得，就不是无分别、哦、那就好像刚刚讲的，为什么我们觉知都是真的，然后佛菩萨都是虚妄，都是假的，但是我们知道说我们不能够带相，能够远离这个相的执着执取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们不能有什么样，你不能说一切相都是无相，就是无相见哦，这个也提醒一下，就是无相见不是一切相、哦、都没有相，一切法都没有相，你不能这样讲、哦、我们先讲说、哦、我们是假安利了、哦、假安利还有假安利的相，它也是相，它是虚妄的，是假的，可能它存在的，对我们来讲是存在的。那为什么它要假安立的东西、哦、你看三藏十二分教里面所有的三十七道品啊，四圣谛啊，所有一切法都是一切法，还有没有自性？没有自性，它是假安立、哦、然后我们在这离言无二时有讲，有为法无为法都是本师所假安立的法，所有三藏里面的法都是菩萨假安立的法，他为什么要假安立？为什么要安立这些法、哦、虽然是假的，他为什么安立法？因为不安立这些法，我们就不知道我们所处真实的面貌是什么，我们更不知道法性是离言的，离言的部分是什么？我们不知道。当你不知道离言的部分，离开语言文字那个不可描述、不可思议，好、哦，
那个现状我们不了解的话，我们就证不到那个。那是圣人所证，内智所证，都是离缘的部分。他为了我们要证到这个离缘的部分，他要施舍这些，让我们知道离缘的部分。就是理上是这样讲。那大白话来讲，还有一点抽象了哈。大白话来的讲了，像遍计所实相，就执依他起相上那个虚有的相是实有实法，哦，他没有了嘛。可是他为什么既然是没有而不存在的，他为什么要假安立这个名？为什么？他假安立这个名，我们才知道有一个不存在的相，叫做遍计所实相。他不离不安立这个名，我们怎么知道有一个相不存在，叫做遍计所实相？这是我们烦恼所在，烦恼的来源。他要安立二取，我们才知道无二取。他不安立二取这个名相，我们就不可能会知道无二取。所以他安立是有他的目的在这边的。那所安立的相是虚妄的，是假的，存不存在？存在。你不能说一切法都没有相，不可以这样讲。就算是安立不存在，它的安立也有一个安立的假相在那边。有那个假相，我们才知道说，哦，原来哦，不能执取这个遍计所执相。他不安立这个相，我们还不知道。所以他安立，虽然没有像他安立那个，他安立那个也是一个相，哦，这个相是帮忙我们了解不存在那个相，哦，就是安立的作用在这边。所以他安立的虽然是假的，哦，可是他还是有相，哦，这个相还会帮忙我们正果，哦，没有这个东西我们自量位我们还没办法，哦，哦，因为不安立这个相，我们知道哪知道的无相那个相不知道，哦，所以我们不就不能讲说，他这个是解深密经在讲说，你不要掉到那个这个断灭空里面了。哦，讲这个啊，这个都没有相，这个相是假的，都没有虚啊，哦，我们都不执取那个相都是没有的，假的什么怎么样？但是不是没有相？哦，还是有相哦。哦，这段是在讲这个，怕你误会了哦。因为我们语文文字，我们很容易一文解义的话就会弄错了。像我们读那个《金刚经》的时候，他会讲说啊，是这个非这个，那是名这个。哦，为什么？因为他怕你会错意啊。哦，你讲这个的时候，他怕你只取那个字义啊。哦，所以他讲啊，我讲这个啊，这个法啊，这、就是非这个法，是名这个法啊。哦，他是用这个来讲。怕你误会执取了，你会错意了。那事实上我们一文解义，我们常常修行在一文解义，所以我们很喜欢抓很多名相，我们很有成就感，很多名相。你不抓理，你抓名相，那你抓名相，你抓不到的真实理的时候，就会怎么样？我们修行会没有办法进步，是因为我们一文解义，我们去抓很多文字，然后我们就会错意。然后会错意会怎么样？就用错心，啊，用错心会怎么样？啊，你又没有办法处理，你就烦恼一堆，好，哦，这是重点是在这里了，好，哦，这是讲我自己了哈，哦，不是在说你们了哈，哦，因为我都是这样子了哈，哦。然后我们看看这个文的方面哈，哦，我是先白话先讲一下哈，哦，然后在这个文的地方就是很简单了哈，哦，解深密经。因为我要用白话先讲一下，因为这个文不是很容易，这几个字它不是容易解读的，它的文字哈，这唯识就是哈，你不要贪多嚼不烂，你要一个字一个字去看它，我也是这样爬过来的，哎，没办法，那个这个每一个字的意思里面就是含很多东西的哈。我们看一下，所以文我都是不是念文给你听，我文都一个字一个字讲给你们听哦，从来没有说一段文念给你们听，我从来没有这样子，哦，
因为这样在里面帮忙不会很大。我念给你没听，你自己去看去查资料就好了哈。《解释密经》里面无自性品是第五品了哈。由得无见无相见故，波一切相皆是无相哈。因为无见是什么？就断灭空啦，什么都没有啦，断灭空了，无见没有啦，没有见相二分，什么都没有啦哈。无相见，一切相都没有，一切相都没有，只有什么？只有事了别的作用，没有相，哦，把它解释一下。他说：“波一切相皆是无相，怎么波呢？波就是波除、去除、排除，排除一切相都没有，都是无相。波就波就排除的意思，波除、去除的样子。好、哦，然后。”这件事情，哦，他在下面在讲哈、哦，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是对还是错？哦，他是讲，诽波诸法遍计所执相，不是我们说三智相哈、哦，三智性了哈、哦，依他起相，缘成实相。然后他说，波一切法，一切相皆是无相，这件事情是错误的。好、哦，这句话是这样讲，哦。因为关键在这里诽啦，什么叫做诽？诽叫做非议，错误的议论，错误的论述叫做诽，就是你剥除诸法遍计所实相，没有相，哦，剥刚刚解释了，依他起相没有相，原持实相也没有相，你剥除这个东西，这个相都不存在，这个论述呢？是非议，是错误的论述，错误的讲法。好、哦，这一段是在讲，好、哦，好、哦，这是所以在读这个的时候，你说诽跟波，你要弄清楚，你就知道，好、哦，要不然你一文解义，你就很有时候他是有时候他这个翻译啊，有时候文法哈、哦，也跟我们这比较不太一样，所以你解读上有时候会觉得。有时候会抓不到文法的关系啦，哈、哦。何以故？为什么？为什么？好、哦，来解释。我这个对维师很喜欢，就是他常常一解释一大堆，好、哦，让那个波的部分，他就是他会讲得很好，不是不好，那个解释很少。那我们的顿根呢？我们有个哇，五煞煞哈，他、哦、这好处就解释很多，多到你会受不了哈。哦有何以故的解释了哈？为什么这样子啊？哈，有依他起相，有依他起相，有这个相哈，即缘成实相，故便至所执相，方可施舍。他是又是两个相来施舍这个相，由这个有的相，一个是虚妄有的相，一个实有的相，用这个相来施舍这个便至所执相。离开这个没有的相，他不是无中生有乱讲，他是依照这两个已经有的相来设立一个说，来解释，让大家知道有一个相，由这两个相来解释一个相，有一个真的相来讲一个设立一个名字，一个假的相，告诉你这个是假的，不是真的，啊，没有的。他这个设立从哪里来？从依他体相来的，所以我们在看那个三智性的定义，说依他体相，遍计所执，有实我实法，叫做遍计所执相。说依他体相，由这个相来安立这个名字的，你不能说都没有相哦，好、哦，我们莫离相就不是了。他虽然他不那个遍计所实相不存在，可是安立的相是存在的啊、哦。你没有那个相，我们知道，我们怎么知道我们什么东西不要执取？也要安立这个相，所以那个相还是在。你不能说什么相都是无相，不行哈、哦。哦，那如果，哦，如果说哦，你有无相见的话哈、哦，这个是非常非常严重，就是我们不要。有误会这个东西不能会错意，好、哦，不能会错意，因为一直讲他讲无二了嘛，都是讲虚妄相，不实在的相，不存在的相，不要执取的相，
什么相，怕众生误会，所谓的相都没有相哦。如果你有这种相的话，结果是怎么样呢？你如果觉得无相见的话，会怎么样呢？哈、哦，我如果说这是佛讲的哈，还是这一品啊，无相品还是什么？我说这我是指那个佛讲的了哈、哦。我说，若有于一切相，一切相起无相见，一切相都没有相，相都不存在，哈、哦。以非意中宣说为意，把这个一切相都没有相当作是真正的义理，好、哦，视其广大业障方便，你就会起广大业障，你就进不去了，佛法你就进不去了，哦，他讲空啊，不是在讲没有一切相，哦，他不是在讲，他是在讲一切相不可得，不要着，哦。有比现对无量众生，哦，令其获得大业障，你还会让无量的众生现得到大业障，哦。你常常人家说你宁可破戒也不要破见哦，你不正确的知见，你就没有办法了，你就永远进不了那个门了，那个法门了，你永远进不去了。永远是门外汉了、哦、他是在讲是怕大家误会、哦、所以说一切法、哦、一切法包括十二分教三七道品、啊、十二分教里面他是假安利，他有没有相？当然有相，没有相我们怎么知道会知道，我们怎么知道怎么去修，他是假安利的，可是他还是假安利的相，还是有相，所以不能说一切相都是无相、哦，这是跟大家哈、哦，就是特别最后啊抓这个哦，怕大家误会，哦，怕大家误会。那你看啊，说我说哦，我讲看到我说我是讲佛里面讲我嘛哈、哦。同样的道理，哦、我们要的是一个原则哈、哦，不是我讲的这一段话，或者是那个名相的解释哈。哦，名义之心差别啦、啊，然后我们讲那么多相有没有啊？然后不能直取啊，什么什么？然后那我说，我也是安一个假象啊。我说他啊，不是无我吗？你说我说，这个我也是安一的假象啊。好、哦、啊，安一个我干什么？不是无我吗？啊、安一个我，如是我闻，安一个我不是无我吗？安一个我，安一个我，我们才知道无我啊。你没有安利一个我，你怎么知道无我？你没有我这个概念的话，你怎么知道它真实相是无我？所以我也是，我说也是假安利的哦。安利是同样的，我们讲的是原理原则这个原理哦。好、哦，这个东西是要来让我们能够了知无我。好、哦，它安利的遍计所执相，是要让我们知道说，你不要执取安利遍计所执相哦。好、哦，这个理上它的重点是这样子了。好、哦，同样的道理啊、哦，大家就是可以去应用了。好、哦，今天就大概帮大家整理三自性、见相二分、来说二取、来说虚妄相、真实相、没有相、来说一切烦恼从。二取来的、哦、那你无二取离二取才能够断障、哦、那离二取以我们的个资粮位来讲的话，它的重点在于不执取，其他的无分别我们做不到，所以我们的重点它的相对我们俩都是真实的嘛，我们能做最大能够做的，我们不执取，你管它是真是假的，我们没有能力去分辨它是真是假的，所有相你都不执取，所以这重点在离二取，在之前那个对那个相的执取，那个相我们没办法，它因缘所生嘛，它就是来了、哦、它就是来，你不能把它空掉啊，你唯一能做的事是我不执取。
哦，这是我们的治疗位里面我们可以做的。哦，啊，今天就用整体，最重要讲的是理上的东西。哦，一切的重点就是哪里？二取，这是重点。你抓到重点之后，你去看看，你去看看那些很多论里面的东西，你就会觉得，哎，你知道在讲什么。下面二十个颂啊，二十个颂，这一品的下面二十个颂都是在讲真实义啊，什么是真，什么是假，什么虚妄，什么假。因为下堂课我把它念一念，大家都知道了，不用解释，大家都知道了。因为理上都是在讲这些东西，这个理上你懂了，你就一切名相你就豁然都懂了。啊，你从那些名相一直追他的解释哦，因为追得很辛苦。虽然你过你会迷失在里面，掉到里面，然后爬不出来，就是很痛苦，哦，所以今天就花一点时间哈，都没有讲这个论里面的文哈，再把这个理哈，把这个最重要的东西哈，不是最重要的，是很重要的关键哈，把大家跟大家整理一下，哦，用三个方面，哦，无自性啊，自性，然后这个见相而分，哦。然后再来用名义事性差别假案例来讲这个无二取，哦，啊，加行为来讲离二取，哦，我大概是这样子，哦，帮大家整理一下，把这个理，哦，提醒大家一下。当然它理上不是只有这样子啊，这是基本的道理的，哦，它还有更深的含义在里面。但是你这一点初步你进去你突破了之后，你要抓其他的就会容易多了，哦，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帮忙大家，哦，深入经藏，阿弥陀佛，谢谢大家。